李小姐早，去上班啊？对呀，早。随缘卜卦，空前事，小今生。什么年代了，还有人信这些？小姑娘，叫我。我看你前世尘缘未了，今生必定还要和命定中人纠葛一世啊。尘缘未了，我连男人的手都没牵过，哪来的感情纠葛？不是没有，只是时候未到。这玉佩同你有缘，老夫便赠与你。这玉佩怎么只有一半啊？另一半在你命定中人手中，只有将这玉佩拼凑完整，你这一生才能平安顺遂呀、啊！不是老头，你把话说清楚啊！命定之人，命定之人。不是，是哪儿啊？谁把我衣服换了？这玉佩。小姐您怎么了？我去，你谁啊？我是您的贴身丫鬟小莲啊。贴身丫鬟？难道穿越了？小姐，这门亲事本就是二小姐的，您突然抢亲本就不对。这如今花轿都快要到二皇子府了，您又想干什么啊？你说什么？奴婢错了，奴婢不该这么说，奴婢冒犯您了。现在小姐饶过奴婢吧，不要再像上次一样责罚奴婢了，奴婢会死的。小姐，谁要打你了？你刚刚是说我现在在花轿上要去结婚了？是啊。嫁给谁？你要嫁给我朝二皇子宋祁年啊。嫁给皇子，皇家宫斗，下毒，流产，打入冷宫，惨死。啊，不行，这个太惨了，我才不要进入这皇家的争斗。小姐，您说什么呢？我是说，珍爱生命，远离皇家，快打道回府，这婚我是坚决不能结。什么啊，小姐，这二皇子虽然不受陛下宠爱，但也是皇室中人啊，您这样贸然回去，不是公开打二皇子的脸吗？那也比孤苦一生惨死冷宫强吧。听我的，回去天塌下来我顶着。启禀夫人，大小姐的花轿走远了。总算是送走了。芷溪，这件事儿委屈你了，原本是属于你的好姻缘。林星河，连我的婚事你也要抢，这一切早晚有一天我要让你还回来。母亲哪里的话，姐姐才是您的亲生女儿，才是这将军府里真正的大小姐，一切好东西都应该是姐姐的。我只是个仆人的女儿，若非是儿时被抱错，我怎么可能会在这将军府里长大？我的身份如此卑贱，我怎么配和姐姐抢呢？只需切勿乱说，我养了你这么多年，早就把你当成了自己的亲生女儿。你放心，母亲会给你一个好的交代。谢谢母亲。启禀夫人，大小姐的花轿又回来了。什么？又回来了？小姐，小姐使不得啊，小姐您还是快点回去吧。回去？回去面对我这孤苦一生啊？我才不要。
这就是我家，还挺豪华。哎，你刚说我是谁家的小姐来着？林星河。这位是？林星河，你又是在干什么？你到底要给家里惹多少祸才甘心呢？母亲，母亲，你不要生气，你当心身体。姐姐这么做，她一定是有自己的原因的。姐姐，你都抢了我的婚事，还要怎么样啊？照着林星河往常的性子，一定会对我出言辱骂，拳打脚踢。到时候母亲就会对他彻底失望，这将军府小姐的位置就只吃我的了。我抢了他的婚事，这个身体的原主人还真是罪大恶极。妹妹，是姐姐的错，姐姐现在回来就是来改邪归正的。这婚事本来就是你的，这盖头还热乎着呢，你抓点紧啊。这林星河是怎么回事？怎么突然转性了？母亲，我做的不对吗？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啊。你这孩子终于知道错了。不对，只是这回知道的太不是时候了，这马上成婚的吉时都要到了，你现在逃婚犯的可是大罪呀。夫人，不好了，二皇子来了。什么？二皇子必定是找不到新娘，前来问罪的。来来来，快快点，你赶快藏起来，一刻都不能耽误。母亲，到底……你给我老实点，不要出声。皇子，我倒要看看这个皇子长什么样。林夫人，臣妇二人参见二殿下。我在皇府等候许久也不见息，后来居然听说你们林府的轿子走了一半又折了回来。我倒想问问林夫人，您是忽然间觉得我一个二皇子配不上您家的千金了吗？自然不是，自然不是，二殿下息怒。确实今日是我们府上出现了一些意外。意外？你们林家的意外可真多。本来你们来求亲时定的是二小姐，可是后来发生了意外就变成了大小姐。林夫人，您也知道你们这个大小姐在外是什么名声，蠢笨粗俗，嚣张跋扈，要不是看在林将军的份上，我根本不会同意这个婚事。二殿下息怒，您息怒，此事我们林家确实是做的不对，您放心，我们一定会给您一个交代。若是殿下看不上星河，我们可以把芷溪嫁过去。二殿下，罢了，你们林家这尊大佛我看我是高攀不上了，还望夫人理解，叫林将军回来，我要退婚。二殿下，二殿下，不可，万万不可呀，要是那样我们林家女儿的名声都毁了，这样他们以后该如何自处啊。那我就不管。喂，你这人怎么油盐不进的？都说了会给你交代了，还在这不依不饶。你是何人？星河，退下。啊，我当是谁呢？原来是我那位逃婚的新娘，果然如传闻中的一样，愚笨无知，嚣张跋扈。你什么意思？林星河，你居然敢非礼本王，快从本王身上滚开。你瞎叫唤什么啊？不就是不小心摔了一跤吗？哎呀，林星河，你故意的吧？我要杀了你知道吗？跟你说了我不是故意的，我刚不知道被什么东西拽了一下。你这小兔崽子就知道给我闯祸。殿下小心些，快看他们的玉佩。这玉佩怎么合在一起呢？林星河，你刚才对本殿下的玉佩做了什么？我怎么知道？林星河，我告诉你，
你最好赶紧想办法把玉佩分开。此玉佩乃我母妃所送，要是在林府有一点瑕疵，我定诛你们九族。放开我！殿下息怒，殿下息怒，我这就去找将军，一定将玉佩完好无损的交给您。芷溪，快跟我来，去找你父亲。走走走！放开！你有病啊！你的玉佩重要，我的玉佩就不重要吗？又不是我把他们吸在一起的，你冲我发什么火？你，哼，真是不知死活的蠢女人！我就不信，就不信我拽不开。你干什么？大胆！林星河，你居然敢非礼本王，你不要命了？不是，到底谁非礼谁啊？明明是我吃亏了，好吗？你，哎，玉佩分开了，难道这玉佩只要站得够近就会粘在一起，靠接吻就能分开？不行，我要再试试。哎，你荒唐！林星河，我告诉你，这个婚我退定了，你爱嫁谁嫁谁，谁娶了你，倒八辈子血霉。你，殿下。殿下息怒，林将军不必多问，退婚帖明日送到贵府。谁先嫁给你啊你？林星河，你给我在这个房间好好反省反省，没有我的允许，不许出来。不出去就不出去。我也太倒霉了吧，穿越这种事怎么轮到我身上呢？前世尘缘未了，你只能今生来偿。若想回去，要找到命定中人的另外半块玉佩，只有在月圆之夜将两块玉佩合在一起，你方能回到原来的世界。喂喂，老头，你把话说清楚啊。另外半块玉佩应该是宋祁年那个。嗯，那个太难了，怎么才能拿得到啊？啊！早知道就把宋祁年那块玉佩抢过来了，也罢。看来以后想要拿回玉佩，免不了要跟这个宋祁年接触。唉，我命怎么这么苦啊？大小姐，将军让您去前厅一趟。前厅？父亲母亲，找我来什么事啊？啊，名门宴席送了帖子来，邀请咱们家姑娘出席。可请帖只有一张，叫你来是想商量商量，你和芷溪谁去？名门宴席是什么？自然应该是姐姐去。以往的宴席都是我去参加的，姐姐刚被找回来不久，自然应该出去见见世面。可是名门宴席的规矩颇多，姐姐还是要注意一番为好。哼，不就是想说我不懂礼仪，去了肯定丢人呗。哎，是啊，星河以前从未参加过类似的宴席，他私底下又放肆惯了，就这么的贸然而去，我实在是不放心啊。名门宴席这种遍地达官显贵的地方，母亲断不敢叫他前去丢了脸面。不就是个宴会吗？父亲母亲不用为难。嗯，这个就是那个邀请帖。姐姐不要冲动，若是姐姐实在想去，我把机会让给姐姐便是。姐姐可千万不要撕了宴会帖，这可是大罪。你这个逆女，你想干什么？一个宴会而已，既然大家都这么为难，我就帮你们做决定了。这么好的机会，就让妹妹去吧。我已经替她写好名字了。林星河是怎么回事？他怎么不闹了？星河，你这次怎么这般懂事儿？你以为就你会查？现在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的查理。反正父亲母亲就只喜欢妹妹，我自然是不敢跟妹妹抢。你星河，
你是我们亲生的女儿，我们怎么可能不喜欢你呢，孩子？是啊，星河，你就不要胡思乱想了，爹娘都是疼你的啊。谢父亲母亲，那事情解决了，我就先回去了。怎么样，气死你个小绿茶。离心哥哥，你给我等着。爸，能参加名门宴席的人都是名流，我若是能借此机会攀上高职，便不用在这将军府里委曲求全了。林将军。林怎么来了？林将军，大喜事啊，皇上特批你们林家初一女儿去参加皇家宴席。皇家宴席？正是。皇家宴席，那参加的人岂不都是皇室中人？那可比名门宴席还要重要，我一定要去。不知林将军想要哪位女儿前往？我次女芷溪恭敬温顺，又能大家礼数，就让她去。也好。谢谢公公。怎么了？林将军，二小姐这是已经签了名门宴席的帖子啊。正是，那就不行了。名门宴席跟皇家宴席在同一天，既然签了名门宴席的帖子，那皇家宴席就去不了了。那我不去名门宴席呢？二小姐切勿乱说，这帖子既然签了就必须要去，不去可是大罪。林将军，这皇家宴席的机会你们还要不要？这不能不去，如此殊荣不去可是大不敬啊。自然要去，我大女儿星河是不在贵阁，就让她去吧。也好，那就劳烦将军将帖子转交给大小姐。大家这就告辞了。公公慢走。父亲，您真的要让姐姐去参加皇家宴席吗？她行为乖张，万一不小心冲撞了贵人可怎么办呀？那能怎么办？你已经签了名门宴席，皇家宴席就去不得了。那如果我和姐姐交换，他去名门宴席，我去皇家宴席呢？哎，只需切勿乱说，这已经当了公公的面已经定了星河，如果改了的话那就是欺君大罪。可是好了，这件事就这么定。不是，你一会儿跟星河好好说说，起码让他在宴席上吃了礼数。什么？皇家宴席，这可是天大的殊荣。不去不去，刚推了个名门宴席。哎，这和名门宴席能一样吗？这可是皇家宴席，都是由皇室举办的，参加的都是皇室中人，可由不得你不去。皇室中人？那宋祁年是不是也去？二皇子当然去。哎，你这次去了之后啊，一定要好好的跟人家二皇子好好的赔礼道歉。宋祁年也去？这么说玉佩也会去？我如果趁这个机会拿到玉佩，是不是就可以回家了？好了，母亲不要再说了，我去。好。气死我了，去皇家宴席这么好的机会居然便宜了林星河这个贱人。二小姐切莫生气，去名门宴席也是一样的。怎么能一样？名门宴席怎么能跟皇家宴席比？那有什么关系？对于大小姐来说，也只不过是换个地方丢人罢了。是啊，林星河这个贱人大字不识几个，遇见事情之后只会大喊大叫。哼，他去了皇家宴席必定会闯祸，你父亲一生气说不定会把他派回乡下，到那时我就是这将军府唯一的小姐。小姐，今天夫人特意让我盯着您不要闯祸，您自己也注意点啊。哎呀，知道了，不会闯祸的。这次目标明确。宋祁年人呢？殿下，这次宴会国师也会出席，国师位高权重，您若是想成大事，可一定要拉拢国师才是。
国师安好。是二殿下呀。二弟不在侧席，来这主席做什么？如此庆典，我来给国师问个安罢了。那安也问完了，你就先走吧，我跟国师还有要事要商讨。那我先退下了。这句不长眼的东西，看您不得陛下宠爱，就都不来与您结交。还有宋飞扬，您与他同为皇子，他凭什么对您颐指气使？小溪慎言，你先退下吧，我一个人走一走。是。宋启明，怎么是他？你到哪去了？我找你爸啊！林星河，你到底想干什么？不是叫你别过来了吗？你都忘记了上次的事吗？一时激动忘了吗？再说了，我们不是找到解决的办法了吗？只要幸运。你这女人怎么如此不知廉耻？这句话是你该说的吗？殿下，我倒是还有一个办法，不用那个什么也可以分开。什么办法？你把你的玉佩送给我，这样不就好了？棒子，此玉佩乃是我母妃所送，怎可随意送人？那怎么办嘛？签又不给签，送又不给送，咱俩干脆就这样绑着一辈子好了。你这女人真是不可理喻。你还有完没完了？我没办法，玉佩系在一起，我也控制不了。你要实在嫌烦，你就把玉佩送给我罢了。同意送给我了。本殿下再也不想看见你，以后离我远一点。我不是为了回去，我才不想见到你呢。这是怎么回事？来人，二皇子给我绑了。你要干什么？皇兄，其实我们再不和，我也是父皇的儿子，我朝皇子，你怎么可以说绑就绑？谁给你的权利？谁给我的权利？你意义厮杀当朝国师，我绑你怎么了？我不仅要绑你，我还要把你罪行上报父皇，让他废去你的太子之位并关进大牢。刺杀国师？我怎么可能刺杀国师呢？还敢狡辩？刚刚大家都在宴席上，只有你一人离开，你刚离开刺客就来了，还敢说不是你？根本就不是我。我告诉你，我去外面只是透透气。透透气？还当真是好借口啊？那敢问二皇子殿下，谁能给你证明呢？证明？既然无人证明，那就没人敢保证你刚才说的是真的，那你就是在撒谎。来人，还把他给我绑了，关进大牢听候处置。等等，我可以证明。林星河，我可以证明二殿下刚刚就是出去透了透气，什么也没做。这不是林大小姐吗？连你这种人都能来到这种宴会，我们这宴会的门槛该提高一些了。这种愚笨无知的女人都能进来，岂不是拉低了我们宴会的格调了？星河，这里没你事，赶紧退下。要不是玉佩还在你手里，你以为我愿意出来当显眼包？敢问林大小姐，你怎么证明宋启年就是无辜的？因为我刚刚就跟二殿下在一起，所以凶手自然不是他找的。听闻你们前几日还因为退婚的事闹得不可开交，怎么今日就心平气和了在一起了呢？冤家宜解不宜结，更何况二皇子与我父同朝为官，我自然不想把事情弄得太僵。是吗？林星河，我看你就是在包庇宋启。那你又怎么证明你不是在诬陷他？大胆！林星河，不要说了。知道自己在胡说什么吗？我当然知道。你，正如大殿下所言，只因刚才二皇子不在席间，就证明他是凶手。那这凶手抓得也太简单了吧？
据我所知，刚才不在席间的可不止二皇子一人。刚刚部分侍女也不在，我也不在，去上厕所的太监也不在。照你这么说，大家都是凶手喽？是啊，林小姐说的有理，这样断案的话也太过随意了些。好一张伶牙俐齿的巧嘴啊！你既然这么会说，那就去大牢里好好分辨分辨吧。来人，把林星河和宋启年一起打入大牢。你真是非不分，冤枉好人。本殿下是陛下的长子，就算冤枉了你们又怎么样？你不好了，不好了，大殿下，国师不行了。什么意思？怎么会这样？刚才不是请过太医过去了吗？太医是过去了，可是我是流的血太多了，太医用药止不住，眼看就不行了。失血过多那还有什么药？赶紧把伤口缝上才对啊。废物！国师是父皇最器重的人，这场宴席又是我举办的，如果国师出了什么事，我们都得死。快去找人去知太师。是。宋飞扬，且慢，我有办法。你说你能治好国师？对，我能治好国师。京城谁人不知林小姐是从乡下接来的窝囊废，蠢笨无知，最为无用。你说你能治好国师，谁信呢？这话说出来就不怕别人笑到大牙吗？大殿下可以不信，也可以随便嘲笑我，但是如果再耽误下去，国师要是死在了你的宴席上，那这个责任孰轻孰重，大殿下应该自己心里清楚吧。林星河，不要胡闹。我没胡闹，说能治好就能治好。林星河，最好没有票，如果你治不好国师，我就让你一家人给国师陪葬。怎么不给止血啊？怎么没有止血呀？止血药已经灌下去几大碗，这个时候喝药还有什么用？这个时候就应该物理止血，应该把伤口缝上才行。缝上伤口？用针线缝吗？废话，不用针线用什么？胡闹，这简直就是胡闹！用针线缝伤口，万一把人扎伤了怎么办？他人都快死了，还在乎这点针伤吗？去拿针线，我来缝。你这丫头简直就是在胡闹，万一出了什么事情你负责吗？我负责，出了什么事我都负责。林星河此番为何要帮我？明明方才我对他如此疾言吝啬，他应该讨厌我怨恨我才对，他怎么会帮我？宋七年，不管你跟林星河有什么关系，只要国师在他手上出一丁点事，一定上报父皇，把你们斩首示众。星河，怎么样？怎么会这么多血？难不成国师他？大胆！林星河，你竟敢谋害国师！来人，把他们绑起来。等等。你竟然把国师治好了？自然，说治得好，一定治得好。国师，您没事吧？多亏了林大小姐，否则老夫就要葬身于此了。怎么样啊，大殿下，这回还要不要把我抓起来？国师，纵使林星河治好了你，但是他包庇宋启年，我们理当治他们的罪。大殿下真是会说话呀，三言两语就把二殿下定为凶手了。怎么，大殿下查都不查，就这么着急想置二殿下于死地吗？你够了，到底是怎么回事？不是，刚才你遇刺的时候只有宋启年不在场上，孤儿我怀疑是他害的你。大殿下慎言，刚才我也不在席上，恰巧我就和二殿下在一起，难不成是我们两个一起密谋害了国师，然后我再费尽心思把他救回来？林星河，休要胡说八道。胡说八道的是你才对吧？够了，既然你说行刺我的人
是受二殿下所指使，你可有证据？自然有。国师，刚才我就看见宋启年和那个凶手交谈了。难不成凶手真是你找的？当然不是。来人，把那个小厮给我叫上来。参见国师。把你刚才看见的给国师讲一遍。刚才我亲眼所见，二皇子跟那个黑衣刺客说了几句话，然后黑衣刺客就奔着宴席来了。胡说八道，我何时跟那黑衣刺客说过话？怎么二弟这就恼羞成怒了？方兄，这小厮在说谎，我只是出去透了口气，这期间一直和林星合在一起，根本没见过什么黑衣刺客。二弟，你这话还是留着去给刑部尚书说吧。来人。什么？你还想说什么？国师，一人之话尚不可信，你不能只因为一人的证词就给二殿下定罪啊。刚刚我和二殿下就在后花园里，路过的人应该也有几个，国师不妨听听其他人的证词。休要胡编。林小姐说的有理，各位，刚才有谁见到林小姐和二殿下在后花园了吗？若有知情不报、谎报、错报的，一律打入大牢，秋后问斩。回国师，刚才我的确看见林小姐和二殿下在后花园里面拉拉扯扯。那好了，具体细节就不要描述了。还有人吗？我也看见了。我也看见了。怎么样，皇兄？这下能证明我的清白了吗？这怎么证明？万一他们三个撒谎呢？万一他们三个包庇你呢？你不就是找出撒谎的人？我有办法。你有什么办法？等会儿你就知道了。小莲，这是何物？这个是我从一位高人手中得来的神水，也称测谎水。只要将手握成拳没入水中，再拿出来时，便会知道撒谎的人是谁。真有这么神奇吗？世界上还有这种水？试试不就知道了？你们几个听到林小姐的话了吗？把手攥成拳头伸进水里，快点。你怎么不放？难不成你心虚了？林小姐，他们除了手变成了黑色，其余并无异样啊，如何能找到凶手？你们几个把手伸开。撒谎的人找到了。是谁？真相只有一个，撒谎的人就是你。不是冤枉啊，大殿下，小林冤枉。林小姐可真会找人呢，稀里糊涂的就说她撒谎。我看就是因为她没有站在你和宋启年这边，你才说她撒谎是吧？当然不是。我之所以这样说都是有依据的。林小姐不妨说说，你是依据什么找出撒谎之人的？这有何难，看手掌不就行？看手掌？嗯，他们两个人的手都是黑色的，只有他是干净的。所以你就能证明这是他撒谎？正是。其实我刚刚叫人拿来的水并不是什么神水，只是普通的墨水罢了。之所以让他们把手握成拳放入水中，是因为人在正常情况下，手就算攥紧了也会有缝隙，只有极度紧张的时候才会紧紧握拳，没有缝隙。所以没有撒谎的人就不会紧张，那墨水会透过缝隙染黑他的手掌，只有撒谎的人才会紧张地握紧拳头，手掌自然就是干净的了。答对。
没想到你还懂这些。我懂得还多着呢。精彩，精彩！都说将军府的大小姐蠢笨无知，依老夫看来，这些都是无稽之谈。林大小姐聪明机智，计谋无双，真乃女中豪杰呀！哈，过奖过奖。怎么样啊，大殿下？这回你还有什么好说的？这次是我大意了。大殿下，身为陛下长子，做事怎可如此大意？今日多亏有林小姐在，我的生死还是次要。如若二殿下为此蒙受不白之冤，怎么办？陛下子嗣单薄，你们兄弟二人应该互相信任，怎可互相猜忌？国师，这事是我做的不对，是我处理不当，险些冤了二弟。大殿下若真觉得冤了二殿下，不如给二殿下道个歉。二殿下人这么好，自然不会不原谅你的。啊？是不是啊，二殿下？哦，是。大殿下还请道歉吧。你，二弟，这次是我鲁莽了，还请二弟见谅。无妨，皇兄下次注意便是。国师，我还有事，就先退下了。废物！国师，那臣女也先退下了。林小姐，慢走。小莲，你刚看见宋飞扬的脸色了吗？铁青铁青的，笑死我了。哎，小姐，都跟您说了，在宴席上消停点嘛。您怎么又闯祸了？您这让我怎么跟将军和夫人交代嘛？说什么呢？我这怎么是闯祸了？我这叫路见不平拔刀相助，这是做好事儿。林小姐，请留步。看到没？福报来喽。二殿下找我什么事儿啊？我离我那么远干嘛？我又不吃人。你是不吃人，我是怕你这玉佩再把我吸过去。行了行了，一个大男人磨磨唧唧，说吧，找我什么事儿？你为什么要帮我？当然是为了那块玉佩了。当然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了，我们可是快成了夫妻的人，帮你一下怎么了？那你为何非要皇兄向我道歉？他冤枉了你，自然是要给你道歉的，不然你委屈白受了。自从母妃死后，已经没有人关心我受没受委屈了。你说什么呢？没什么，谢谢你。你要真想谢我的话，不如把你那块玉佩赠与我如何？不行。不行就不行，小气死。我走了，再见。林星河，这宴会都结束这么久了，这星河怎么还没回来呀？他不会又闯什么祸了吧？就林星河那个德行，不闯祸才稀奇。父亲母亲，我回来了。怎么回来这么晚？可是发生什么事了？也没发生什么事儿，就出了点意外，所以回来晚了。出了什么意外？可是你又闯祸了。没有，姐姐可万勿瞒我们呀，你第一次去这种场合，怎么可能不出一点错呢？真没有。将军将军，国师来了。国师他来干什么？姐姐，你不会是在皇家宴席上得罪了国师大人吧？是什么逆女？跟你说了多少次不要闯祸，国师可是皇上眼中的红人，也是你能得罪的。我没有。不如我们把姐姐送回乡下吧，如果有人问起来，我们就说姐姐是领养的，跟咱们没有关系。这小物质算盘打得真是啪啪响。
当今之计也只能如此。你赶紧给我收拾东西，立马给我离开。是谁要离开呀？国师大驾光临，有失远迎，还望国师恕罪。无妨，林将军忠心为国，养的女儿也是冰雪聪明，老夫欣赏的很呐。莫不是国师已经知道了我的美名？谢谢国师夸奖。你是谁呀？这正是小女子熙。承蒙国师夸奖，小女愧不敢当。原来林将军有两个女儿啊。芷熙小姐，你误会了，刚才老夫并未夸奖于你啊。不是我，难不成您说的是星河？正是，坊间传闻星河小姐专横跋扈，依老夫之见，那都是狗屁。林将军能把女儿养得如此冰雪聪明，秀外慧中，看来林将军也非熟人呐。不讲了，国师。国师可切莫再夸了。星河若真是如国师说的这般好，父亲母亲就不会把我送到乡下了。送到乡下，这是怎么回事？没事没事，国师，我们想一家人到乡下小住几日，体验体验百姓生活。正是正是。怎么样啊，小绿茶，到底还是我人缘好吧？怎么会这样？林星河非但没闯祸，还勾搭上了国师。敢问国师，姐姐是做了什么事能得到国师这般夸奖？林将军，你这个女儿好生不懂事啊。芷熙，国师的事也是你能打听的，还不给国师赔罪？国师恕罪，是小女不懂事，冲撞了国师大人，还望国师见谅。罢了，小女子没经历过大事，不懂这些也属正常。林将军，既然你是星河的父亲，那今天老夫就没有什么隐瞒了。今天星河小姐救了老夫一命。啊，救了您的命？这正是。今日宴席之上，老夫突然遇刺，生命垂危，幸亏星河在场，妙手回春，否则老夫已在投胎的路上。妙手回春？林星河会行医？他那个草包什么时候学会的医术？国师过奖了，今日其实任谁见了国师生命垂危都会出手相助的，星河只是讨巧，正好治好了国师，还望国师不要挂在心上。我家星河长大竟然变得这么会说话。星河，此言差矣，今日众太医都束手无策，只有星河你不顾危险，冒着自己被惩罚的风险来救老夫，这种大恩大义我怎能不放心上呢？林将军，老夫前来不只是感谢，星河这孩子我甚是喜欢，老夫想收她为义女，不知林将军意下如何呀？你收星河为义女？正是。怎么会这样？当今朝堂上连陛下都要让国师几分，可谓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他居然要收林星河那个草包为义女，那林星河岂不是要飞上枝头变凤凰了？这你如此高位，我们家星河哪里攀得上呢？是啊，国师，姐姐自小在乡下长大，行为举止颇与世家千金不同，您要不要在乡下长大？怎么了？英雄不论出处，星河如此心肠，日后定有一番作为，我就要收她为义女。星河，你可同意呀？这不太好吧，刚穿过了我就已经有一个爹了，怎么现在又要认爹？人家穿越都是各种逆袭，我穿越怎么到处认爹啊？你这孩子可真不懂事，人家国师都不嫌弃，你还有什么好说的？赶紧答应吧。爸，多个爹就多个靠山。国师大人，我愿意做你的义女。好好，老夫一个人过了一辈子，如今半截身子都入了土，
竟多了一个聪明可爱的女儿。好，好，真是高兴。老夫已经很久没有这么高兴过了。国师高兴就好，做您的义女也是我的荣幸。还叫国师？义父。哎，真是小人得志。来，阿青，收拾东西，跟义父走，去义父府上去住。义父给你布置一个公主房，你看如何？啊？哎呀，不是大人，我看这事儿就算了吧。星河还是在我府上住着，时不时的过去看看您，不就好了吗？这有什么麻烦？我的女儿住我的府上，怎么了？哎呀，这也是我女儿啊。林将军，这是吃醋了吗？你不已经有一个女儿了吗？给我一个又何妨啊？国师，这个真的不行呀。实不相瞒，芷溪她并不是我们的亲生女儿，星河才是我们家唯一的独苗啊。母亲。原来是这样，那好吧，我就不在你们夫妻之间横刀夺爱了。只是我这次还带来了好几箱礼物，阿星要不要跟我去看一看呢？好几箱啊，都给我的？当然。那我看看。母亲，母亲从来没有如此无视过我，这次居然为了林星河不惜说出我的真实身份。林星河，都怪你，你既然被抱错，你就应该永远留在那个小山村里，你为什么要回来？对了，芷溪，你明日就收拾收拾东西去白鹿书院读书吧。白鹿书院是那个只有皇子和公主还有皇室宗族才能去的书院？我也能去吗？是的，芷溪自幼就喜爱读书，去了那种书香地一定会被浸润得更加出色。谢谢父亲。姐姐，我去白鹿书院读书你不会生气吧？我为何要生气？姐姐就不要再瞒我了，父亲只让我去读书，没有让你去，你心里肯定会有不高兴的地方。但是你放心，我到时候一定会向夫子请求，让你同我一起去读书。不好意思啊，你好像误会了，谁说我不去？你也去？星河当然去了，这次就是国师专程让星河去的。星河想着你说非要带着你一起去。芷溪啊，你这次一定要好好感谢星河。真的吗？姐姐，芷溪谢谢姐姐。不客气。哼，林星河，你得意什么？你不就是攀上国师那个高枝了吗？等我把你从白鹿书院赶出去，看国师还会不会信。二小姐，我们为何要走这么早？不等大小姐了吗？为何要等她？她自己睡懒觉迟到了，怪谁？你去安排一下，一会儿把府里的马车全部都派出去，我要让林星河没有马车坐。是。将军府和白鹿书院距离十几里路，若是没有马车，他中午也爬不到书院。听闻那书院里的陈夫子最是厌恶迟到早退之人，去书院第一天就迟到，我看林星河还能不能待下去。怎么样，找到马车没？别说马车了，连匹马都没有，真是奇了怪了，咱们这么大一个将军府，怎么连匹马都没有啊？这有什么稀奇，肯定是有心之人提前做了手脚。啊，林芷溪，我好心让你跟我一起去念书，你却总想害我。既然如此，我以后便不把你当成姐妹。小姐，白鹿书院那么远，咱们怎么去啊？打车。打车？出租车等一下。出什么事了？殿下，是林大小姐把咱们的马车拦下了。星河，怎么是 你？我靠，这也太酷了，
随意拦的出租车师傅居然是当朝皇子，这待遇够我吹一辈子了吧。林星河为何当街拦我的车？难不成他对我动心，后悔与我通婚，因此又来诱惑？笑话，本殿下可是皇子，怎么会被轻易打动？不过今天我们离这么近，怎么也没吸上。怎么这么近还没有反应呢？二殿下，你再急我就要掉下去了。二殿下，我要被你急死了。本殿下不是故意离你那么近的，我是想看看为什么这玉佩没反应。自然是没有反应，因为我给他加了一个保护套。原来如此，林星河，你这是嫌弃与我亲近的，所以加个套子远离我。不是，我没有，这可是你自己说的。这男人真小心眼，这样居然就生气了。罢了，还是哄一哄吧，毕竟还想从他手里套玉佩呢。殿下，我怎么会嫌弃殿下？我这不是怕毁了您的清名吗？我的清名早在你退婚的时候就被你污完了。我也不是故意的嘛。这样，你把玉佩送给我，我就向全京城的人民宣布，我出轨，我变心，我无恶不作，我要退婚，来洗白你的名声，你觉得怎么样？不怎么样。你要是出轨了，那绿的还不是我？我的亲密要是没了，那玉佩你不要再打主意了。书院到了，赶紧下车。哦。林二小姐，来这么早啊？你姐姐呢？姐姐爱睡懒觉，这个时候恐怕还没起吧。什么？林星河竟如此懒惰？那他凭什么来我们白鹿书院？听说那个林星河不学无术，蠢笨无知，咱们书院里都是满腹诗书的才子才女，他那样的人怎么会进到书院里来？这还能因为什么？定是图了林二小姐的光，要不是林二小姐，他林星河休想进入白鹿书院。大家不要这么说，都不坐好，聚在这里干什么？夫子，已经到了上课的时候了，可是我姐姐还没来，夫子可不可以看在姐姐第一天来书院的份上原谅她？才读书第一天就迟到，陈夫子最讨厌迟到的人，这回林星河算是完了。完美林星河，拜见夫子。你就是林星河，林大小姐，才读书第一天就迟到，不合适吧？林星河，我就是要让你在入学第一天就被开除，我倒要看看你如此无能，父亲母亲还会不会向着你。不瞒夫子，我也不想迟到的，只是因为我乘二殿下的马车来的，他的马车坏了，在路上修了好久，所以来的迟了些。还好宋青年提前告诉了我一些陈夫子的命门，这个时候把他二皇子搬出来比什么都有用。二殿下，二殿下的马车坏了，那二殿下怎么样？二殿下没事，他一会儿就到。那便好，既然如此，你便去座位上坐好，下次记得早些来。嗯，是。这是怎么回事？夫子怎么一点都不生气？这林星河和他说了什么？夫子，晚辈有一事不明。说。白鹿书院有校规，一曰不可早退，二曰不可迟到。可是姐姐犯了校规，为何夫子不罚她？那依你所见，该如何呢？自然是逐出书院，以儆效尤。林二小姐真是大义灭亲，公正得很呢。参见二殿下。周勉礼吧。据我所知，林二小姐的入学名额是林大小姐跟国师求来的，若林大小姐退学，你林二小姐
怕是也要跟着离开吧。什么？我还以为林星河是借着林芷溪的光进来的，没想到居然是反的，搭着进来的人居然是林芷溪。夫子，今日大小姐是与我一起来的，只是马车出了问题，路上耽搁了一些，望陈夫子责罚。殿下哪里话，意外本就是常有的事情，殿下不必挂怀，快请坐吧。妹妹，人夫子都说了不必挂怀，你干嘛一直放心上呢？你不会是想让二殿下也被开除吧？你够了。林二小姐，今日是你入白鹿书院的第一天，我便不与你计较，日后还望林二小姐可以安分一些。晚辈明白了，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林仙鹤，你给我等着，我一定不会放过你。大家都把书卷拿出来，今日我们讲一篇极难的诗。木兰诗。木兰诗，不会就是我初中背的那个木兰诗吧？唧唧复唧唧，木兰当户织。还真是啊，看来这白鹿书院学习压力也不大。这女人不好好听讲，正在琢磨什么呢？下面讲：昨夜见军帖，可汗大点兵。好困啊。看来这无论古今听课都困啊。哼，林仙河这个草来了书院也只会睡觉，既然你这么废，那就让大家都见识见识好了。姐姐。嗯。啊，林芷溪，你干什么？我看姐姐睡着了，想叫醒她。哎呦我去，没完没了了，这小绿茶怎么想方设法害我。林大小姐，你竟然在我的课堂上睡觉，你把我们白鹿书院当成什么地方？夫子，林大小姐她……殿下不必替她解释，白鹿书院必不能留下如此偷奸耍滑之人。夫子，您冤枉人，晚辈明明没有睡觉。没睡觉？姐姐，你就别狡辩了，我都亲眼看见你趴在桌子上睡着了。我那是睡觉吗？我那是更深层次的与书本有交流，为了更好的体验这首诗。哦，那林大小姐体验出什么了？是啊，姐姐，你要是没有睡觉的话，就把刚刚夫子说过的话复述一遍啊。京城里谁人不知林大小姐就是草包一个，还复述一遍，我看让她念也念不利索吧。林星河，你行吗？这个场合不行也得行。姐姐，刚刚夫子讲到哪里了？你倒是说呀。不就是木兰诗吗？老娘初中就背过，还怕你这个？夫子，您刚讲到木兰诗的第五句，昨夜见军帖，可汗大点兵，军书十二卷，卷卷有爷名。意思是木兰昨天晚上看到很多征兵文书，卷卷上面都有他父亲的名字。怎么回事？我居然都说对了。他竟然懂诗书，这坊间流传的也不一样啊。不错，林大小姐说的完全正确，一字不差，可见学习之用心呐。谢谢夫子夸奖。妹妹，怎么样啊？这回能证明我没有睡觉了吧？既然姐姐全部记得，那不如把夫子讲过的内容全部背一遍如何？二小姐，您这怕不就是强人所难了吧？以林星河的德行，能说出刚才那番话已然不易，你若是再让他背下来，那便是母猪都能上树喽。林小姐不必为难，若是背不出，坐下即可。谁说我背不出了？林星河，你疯了，这些内容刚刚才讲过，你怎么可能记得住？不就那么几句话吗？怎么就背不出？听好了，刚刚夫子所讲的是唧唧复唧唧，木兰当户织。不闻机杼声，惟闻女叹息。问女何所思，问女何所忆。女亦无所思，女亦无所忆。昨夜见军帖，可汗大点兵。军书十二卷，
卷卷联名，不就这么几句话吗？不要点事儿了。他居然背下来了，我都背不下来，他怎么背下来了？都说林星河蠢笨无知，如今看来也不像啊。若是真的蠢笨无知，怎么能这么快背下这么多东西呢？林小姐的记忆力当真是好啊，居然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把讲过的都背下来。怎么样，我就说吧，我可以背下来。怎么样，服不服？姐姐当真是刚刚才背下来的吗？莫不是偷看过父子的书卷？这可是大罪，姐姐可要慎言啊。我看二小姐才要慎言呢，污蔑他人是大罪，二小姐你当真不怕吗？我只是为了维护书院的秩序吧。若姐姐当真问心无愧，记忆力好，那不如给姐姐半炷香的时间，给姐姐看看夫子未讲过的内容。如果姐姐在一炷香之内把全篇的木兰词都背下来，那我便无话可说。林芷溪，你不要太过分。一炷香的时间都背下来，这怎么可能啊？我若都背出来了怎么办？那我自然会真心实意的给姐姐道歉。可若是姐姐背不下来，还望姐姐自己认罪离开白鹿书院。哼，一言为定。林星河，你知不知道木兰诗到底有多难？普通人三天三夜都未必记得住，你一炷香怎么可能都记住？你是不是疯了？我又不是普通人。夫子，还请您把剩下的木兰诗拿给我看看。林小姐，万物勉强。一点也不勉强。这果然是我以前背过的，不过还是装模作样看一看，要不然背得太快太夸张，吓坏了他们可不好。林星河，我就不信你能背下来，你就等着滚出白鹿书院吧。完了，这回林星河真完了，就算他再聪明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记住这么多内容吧。林星河，你到底在搞什么？背好了啊？这才半炷香啊。林星河，你真的背好了吗？来白鹿书院可不容易，你真的要浪费吗？谁说我要浪费了，我是真的背好了。林星河，你就趁现在赶紧蠢一会儿。姐姐，既然你背好了，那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吧。林小姐，如果实在背不出，不必勉强。一点都不勉强。那我开始了。刚刚夫子讲的木兰诗后面的内容是：阿爷无大儿，木兰无长兄，愿为市鞍马，从此替爷征。东市买骏马，西市买鞍鞯，南市买辔头，北市买长鞭。雄兔脚扑朔，雌兔眼迷离，双兔傍地走，安能辨我是雌雄。这样哦。他背的对不对啊？我又没背过，我怎么知道？不过他背得头头是道，不像是假的。怎么可能？他怎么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背出这么多的内容？不可能，不可能！夫子，他背得对吗？全部正确，奇才！林小姐实乃奇才，竟然真的有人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背出这么多内容，老夫简直闻所未闻。林小姐实乃当朝第一奇女子。啊，你过奖过奖。这就是九年制义务教育的好处喽。居然全都背出来了。怎么样，聪不聪明？聪明，太聪明。怎么样，还有什么话要说？怎么可能，你这个草包怎么可能突然变得这么聪明？不服是吧？行，姐今天就背到你心服口服。夫子，可还有没讲过的古诗？自然有，你要多少？有多少拿多少。我今天就把讲过的没讲过的通通都给你背出来，让你看什么叫实力。果然不出我所料，这些都是我初高中背过的东西啊。
备好了。这也太快了吧。第一首赤壁。者记尘沙铁未消，自将磨洗任前朝。东风不与周郎便，红雀春深锁二乔。完全正确。第二首泊秦淮。烟笼寒水月笼沙，夜泊秦淮近酒家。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正确。完全正确。真是奇才。怎么可能，他怎么可能都能背下来。第三首秋夕。银烛秋光冷画屏，青罗小扇扑流云。天界夜色凉如水，我看牵牛织女星。完全正确。林星河蠢笨无知到底是谁传的呀？这也太不切实际了吧，管这叫蠢笨无知。这记忆力也太惊人了吧，这要是蠢笨无知的话，我岂不是没有脑子了。怎么样，服不服？你好，不服行吧，来继续。第四首月游原。向晚意不适，驱车登古原。夕阳无限好，只是近黄昏。完全正确，一字不差。第五首。第182首夜雨寄北。君问归期未有期，巴山夜雨涨秋池。何当共剪西窗烛，却话巴山夜雨时。又全对。神。这也太神了。那本书我已经全背完了，再背就不礼貌了。怎么可能，怎么可能。奇女子，我活了这么多年还从没有见过谁能这么快地背完一本书。林小姐，你可是有什么背书的诀窍？啊，也没有了，就是受了9年义务教育。什么教育？我是说多听多看就好了。真是奇女子啊，林将军有此女，死生无憾。哪里哪里，夫子过奖了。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二小姐，既然大小姐已经动怒了，她没有偷看夫子的书卷，那你也应该信守承诺了。这家伙居然愿意替我说话了。是我误会姐姐了。二小姐这道歉好像并没有发自内心呢。我。二小姐自己许下承诺，就当信守承诺才是。姐姐对不起，刚刚是我误会你了，我向你道歉。既然你都这么卑微了，那我就原谅你喽。哎，你刚刚为什么帮我？林芷溪道不道歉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之前皇兄他不道歉，不跟你也没什么关系。你不还是替我说话了？我也只是投桃报李罢了。不错，够有意思。白鹿书院要选出一名代表进宫面圣，与陛下讨论学术。本来这名人选迟迟未定，今日看到林小姐，老夫的心中便有了结果。林大小姐如此聪慧，理应代表白鹿书院进宫面圣。什么玩意儿，我就想装个逼，怎么给自己多整了个活出来。什么，林星河居然能获得面圣的机会？他们才个飞上枝头边凤凰的机会怎么能让给他？夫子，我有疑义。林二小姐，你有什么疑义？这才是林星河第一次来白鹿书院，他凭什么能代表白鹿书院去面圣？他不能，林二小姐你就能吗？对啊，林芷溪最喜欢当显眼包了，如果把这件事情推给他，我不就清闲了吗？哈。夫子，芷溪妹妹自幼饱读诗书，星河认为芷溪妹妹去最合适不过了。林星河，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进宫觐见面对当今圣上是多么好的机会，
搞不好就可以飞黄腾达，你确定不去吗？我不想飞黄腾达，我只想做个普通人。我只想回到21世纪啊。他竟然如此淡泊名利吗？林星河居然推荐我去面试，难不成他有什么阴谋？既然林大小姐如此推荐了，莲二小姐，刚刚林大小姐背的诗你可会背？你只需背出3首，我便让你去面圣。三首？林芷溪，你姐可是连着背了182首，就让你背3首你都背不出来啊。我以前又没看过那些诗，怎么可能会背？林芷溪，你背，我给你提醒啊。夫子面前不可造次。怎么样了，林二小姐？只需3首，你能否背出？我以前从未看过这些，我背不出。如此，便是背不出来了。夫子大人，一个能背182首，一位连3首都背不出来，如此一来，高下立见。学生推荐，由林星河代表我们白鹿书院念圣。宋启年，你不要害我。林大小姐就不要推辞了，林大小姐既有如此才华，定能替我白鹿书院扬眉吐气。面试的人选就定为林星河了。谢谢夫子厚爱。你给我等着。星河，林星河，我叫你，你都不理我。二殿下现在知道别人不理你了吧？我刚刚都跟你说了，我不想去面圣，不想去面圣，怎么不见你听呢？你现在是白鹿书院最出色的弟子，就算我不推荐，夫子也会让你去。那我起码还有机会挣扎一下吧。宋祁年，你为什么非要让我去面圣呢？我就是想让父皇见见你。啊？总之你好好准备吧，面试的时候可不能出岔子。莫名其妙，要不是为了玉佩，我才懒得接近你。热烈庆祝星河获得面圣机会，替我林家光宗耀祖。父亲母亲消息挺快啊。星河来快坐，母亲呢，为你做了一桌子你爱吃的，快尝尝。父亲母亲。芷溪姑娘，快坐。芷溪自幼饱读诗书，我以为在白鹿书院为咱家长脸的是芷溪，没想到竟是星河。那是星河的身体里流着我林家的血，自然像我一样凶狠。星河，明天面圣时切勿冲撞陛下啊。好。是啊，姐姐，你自小没学过什么，可能不懂宫里的那些规矩，那你可要格外的慎重，万一你不小心冲撞了哪位贵人，可是要杀头的。我没学过礼仪，但是你学过呀，要不你替我去怎么样？这怎么好意思，父亲母亲也不会同意的。确实不合适，星河是陈夫子特点的，说不定啊，折子已经呈到了陛下了，如果被发现换了人，那就不好了。正是，星河呀，你就不要想其他的，好好准备就是啊。林星河，凭什么你一回来父亲母亲的关注点就都在你身上，凭什么你能去面圣？你只是一个乡下来的土包子罢了，从万一去代之。小姐，今天可是大场面啊，咱可千万不能再胡闹了。什么时候胡闹了？林星河。哟，咱们二殿下正经起来，还挺正经的。放肆！这可是皇宫大殿，怎可容你胡乱开玩笑？父亲性格阴晴不定，
等会儿答话时，你讲话一定要小心，切不可以像平时一般胡闹。哎呀，知道了。宋七年，你为什么告诉我这些？你关心我啊？谁关心你？少自作多情。父王宣我先进去了。父王宣我先进去。怎么回事？林星河为何在这里？听闻白鹿书院近日派一名弟子前来与陛下交流，林大小姐大概是学生的代表吧。此女与宋启年甚为亲近，若是她得到了皇上的青睐，对宋启年一定有所助于，今日绝不能让她顺利与父皇交流。是。臣女林星河拜见陛下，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你来吧。谢陛下。你就是林星河，听陈夫子说你能在半炷香内背下一本诗集，可是真的？林星河，你可一定要好好回话呀。回陛下，确有此事，但也没有传闻中的那么快速，就是讨巧记住了只言片语吧。不错，还算会说。黑瑶，刚才笑什么？回父皇，儿臣只是在想，这京城之中谁人不知林将军之女粗浅愚笨，文墨不通，可随后就能背诵全诗。我倒是好奇，此女如何在短时间内进步神速的？这民来者不善。林星河，朕也想知道你是如何进步的。回陛下，并非臣女进步神速，只是传言不实罢了。敢问大殿下，您可曾见过臣女？你又怎知道臣女是真的蠢笨无知？殿下身为皇子，实在是不应该在未经过调查的情况下就妄下定论。你好，飞扬，你身为朕的长子，以后做事再谨慎些才是。是，父皇。不错，不卑不亢，条理清晰。林星河，你不愧是白鹿书院的代表弟子。谢陛下夸奖。这女人还真有点本事。父皇，儿臣最近有感而发，写了一首小诗，还请父皇为儿臣品鉴一二。哦，那就说来听听吧。父母慈爱捐，黄风山改风，万古不惜亲，万法先除病，岁月如流水，处处不成规。父皇，这就是儿臣所写之诗。万古不惜亲，万法先除病，好诗，真乃好诗啊。这是一个藏头诗啊，每句话的首字连在一起就是父皇万万岁。好诗啊，大殿下才华横溢，富有巧思，大殿下乃我朝的栋梁啊。别笑什么，一首狗屁普通的诗还有这么多人捧臭脚。人家捧的哪是臭脚，人家夸的是诗吗？人家夸的是人情世故。不要乱说话，大殿之上你不要命了？对不起，是我冒犯了。理解。宋启年，今天就让你看看我到底比你优秀多少。陛下，大殿下如此才学应当重用，也好造福百姓。仅凭一首诗就能判断出他的才华横溢，可依朕看来，这首诗做的也不怎么样。父皇，各位，谁能说出这首诗的不足啊？李星河，你意下如何？我，白鹿书院的弟子代表，才学可都是一流的。你怎么看刚才大殿下所作之诗啊？这个人听我说的。不要胡闹，陛下。
依臣女直言，大殿下所作这首诗简直就是狗屁不通。林星河，你不要乱说话。林星河，你胡说什么？你懂诗吗？都给人住嘴！林星河，你这么说可有什么依据啊？平白辱没皇子的诗作可是大罪。既然是陛下让我说的，那我就说。大殿下所作这首诗平仄不对就不说了，全篇都是词藻堆砌，为了硬凑字全然不顾诗的意境，如此一来可不就是狗屁不通吗？没想到他还懂这些。林星河，你简直就是胡言乱语，这首诗可是我急一个月的心理而作，你懂什么？要我看了就应该把你拖出去狠狠处罚。有理。父皇三思啊。来人啦，你们都聋了吗？没听到陛下发话吗？还不赶紧把这个女人给我拖出去。谁敢动？我说星河说的有理。父皇你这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当然是你的诗做的狗屁不通的意思。枉你在白鹿书院读过书，竟做出这样的诗，你的书都读到哪里去了？父皇陛下，大殿下一片孝心也是为了讨你欢心啊。孝心？孝心用不当，就是只知道媚上欺下的糊涂心。你们还有脸说他的诗作是那样子，能夸得下去？一大群朝堂老臣还不如一个小姑娘胆大，我们就这么当臣子的吗？皇上息怒，微臣知错了。怪不得宋七年说他父皇阴晴不定，如今一看竟是真的。林深吧，再有下次朕定严惩不贷。谢谢皇上。本来安排的好好的，都被这个女人给搞了破坏。林星河，既然你不仁，那就别怪我不义了。父皇，林小姐既然这么厉害，一眼就能认出我诗作中的问题，想必她做的诗定是惊为天人，不如就让他当庭作诗，让我们见识见识。什么玩意儿？父皇，善背诗者不定善作诗，而且林将军又是我朝肱骨之臣，林小姐又是第一次面圣，实在不宜过多为难啊。二皇帝这话是什么意思？做首诗而已，就算做得不好，父皇也不会多说什么，顶多就证明林小姐才学不佳罢了，这怎么就算为难呢？怎么，难道在二弟眼中，父皇的命令要求就是为难吗？皇兄切莫胡搅蛮缠。够了。这大皇子心机当真深沉，轻飘飘一句话就把我和宋七年一起拉下了水。如此一来，我若是不做这事，便是默认了陛下在为难我，陛下必将大怒。可陛下刚才夸奖了我一番，我若是做得不好，不就是打了陛下的脸，那陛下必然也会大怒。这把高端局啊。李星河，你意下如何？回陛下，不就是作诗吗？怎会引得两位殿下如此？二殿下，你也不要太小看我。谁说善诗者不善作诗？林星河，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这个女人到底知不知道眼下的处境多危险？听林小姐的意思，林小姐好像对自己的诗作很满意。我会唐诗三百首啊，我怕啥？也还好吧，就是会比大殿下那篇一个月做出来的佳作要好上的吗？你，哼，既然林小姐这么说了，那就当庭做一首诗让我们见识见识。如果你做得不好，打了自己的脸是小事，打了父皇的脸，诗的敬意才是大。林小姐，那你就做首诗给你听听。好。林星河，慢着。又怎么了，大殿下？若是由林小姐随意作诗，始终是无趣，不如就由我来出题如何？请便。林星河，你死定了。我朝乃武将开场，牺牲了数位英雄豪杰才有了现在，不如就以英雄为题做一首诗如何？这题不好做呀，做得不好
就会失去对英雄的敬意，是不是会大罪呀、啊？可以。林星河，不要逞强。我什么时候逞强过？放心，没把握的事儿姐从来不干。林星河，你可有思路了？自然。英雄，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至今思项羽，不肯过江东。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好事呀，荡气回肠，回味无穷呀。好，不愧是白鹿书院的代表弟子啊！这首诗作为千古绝句也不为过呀。林小姐，朕果然没有看错你。谢陛下夸奖。想不到你还有如此。怎么可能？这个女子怎么能做出这么好的诗？巧合，一定是巧合。一句诗证明不了什么吧，林小姐。若是与山川作诗，你可会？这有何难？明月出天山，苍茫云海间，长风几万里，吹度玉门关。天山明月，苍茫云海，好一番云海苍茫、气势磅礴的景象。好诗，好诗啊！若是与胡作诗呢？巴林无限酒，醉杀洞庭秋。好、说是以美人作诗呢？回眸一笑百媚生，六宫粉黛无颜色。若是以飞鸟作诗呢？二月黄莺飞上林，春城紫金小莺莺。说，见说上林无此树，只叫桃柳占莲芳。求雨，一种爱于心各异，我来诗时耳垂钩。以城西的破房子为诗呢？山不在高，有仙则灵；水不在深，有龙则灵。姿势陋室，惟吾德馨。苔痕上阶绿，草色入帘青。可以调素琴，阅金经。好，好一个山不在高，有仙则灵；水不在深，有龙则灵。你小小年纪竟有如此感悟，奇才，奇才呀！林小姐脱口而出便是名句，传世佳作，可见是林将军教养的好呀。可见是九年制度教育教育的好啊。林星河，我就不信什么都难不住。林小姐，这样做有什么意思？不如我们换换玩。大殿下又有何高见啊？不如我们来做打头诗吧，我随意说一个字，你每首诗都以字开头如何？而且古人有七步成诗之举，林小姐如此奇才，不如效仿古人七步成诗给我们看看啊。皇兄过分了。哎，大殿下出此难题，想必是对我的才学十分信任，既然如此，我肯定也不能辜负大殿下对我的厚望，只是效仿古人我看就算了吧。就知道你没这个本事，哼！怎么，林小姐是怕了吗？父皇可是刚刚夸过你啊，现在就要打父皇的脸吗？自然不是，我只是觉得古人七步成诗效率实在是慢了些，我一步便可成一首。喂，你这玩的有点太大了吧？玩的大可刺激啊，更何况姐有这个资本。好，林星河，这可是你说的，父皇可都是听见了。你若是做不出诗来，那可是欺君之罪，你可要想好了。自然是想好了，大殿下出题便是。好，我出的首字是月。我题目出完了，你可以开始了。你别忘了，是一步一首诗，这可是你自己说的。好，月落乌啼霜满天，江枫渔火对愁眠。什么？月系风间垂柳渡，梦魂常在分君处。月脸冰肌相细腻，风流心称东君意。月好漫城孤枕梦，酒阑空得两眉愁。月堕枝头欢意，从前须梦高堂。月侧金盆堕水，燕回醉墨疏空。你干什么？月黑雁飞高，鳝鱼夜遁逃。月下飞天镜，云深结海楼。月上柳梢头，人约黄昏后。
月华今夜黑，晨见梨花白。你放了，你别过来。服不服？服。怎么样啊，大殿下？我这可是一步一首，而且每首都是月字开头，完全按照你的要求来的。太可怕了，这个女人真是太可怕了。我朝以武将开始，朝中学识渊博者多不多？如今竟出了这样一个题材，一步就能成一诗，好，好啊！林星河，这要赏你，这要重重的赏你。谢陛下。大殿下，你给我出的题目，我可都是答完了。公平起见，我是不是应该也给你出几道呢？看就不用了吧。大殿下不会是怕了吧？像我这样一个刚入学院的小小女子都可以出口成章，殿下你不是连我都不如吧？你，他算什么？怎么比得过你啊？父皇，你有脸较劲？人家林小姐一介女子，出口便能成天学，你呢？你还有脸在朕面前显摆？朕原本打算把礼部的事宜交给你，如今看来，你懂我，懂诗文吗？朕怎么放心把礼部交给你？父皇息怒，儿臣知道错了。陛下，大殿下与诗文的确有些欠缺，但礼部之事还是要掌握在皇室手中，才不会礼乐崩坏呀、啊。所以，这礼部之事啊，还是要交给大殿下手中方为佳呀。还好本殿下机智，提前联络了朝中重臣为我说话，这回父皇不把礼部给我都不行了。陛下，臣女有一言，不知当讲不当讲。林星河，出风头要有个限度，这事你不要掺和。我偏不。你有什么话要说？回陛下，臣女认为礼部之事不一定非要交给大殿下。林星河，你说什么呢？林星河，你算什么东西，在这大殿上休要胡搅蛮缠。我为何不能说？我作为白鹿书院的弟子，陛下今日召我前来就是为了讨论学习成果的，难道书院的学习成果就仅限于诗文骈句吗？白鹿书院的弟子当为国为政，今日我就此事发表言论，难道不算是检验我在书院学习成果的一部分吗？我凭什么不能说？胡搅蛮缠，你一个女子懂什么？耽误了大事你吃对得起吗？看就应该让人把你给抓起来。够了。父皇，林小姐说的话不无道理，那你到底有什么高见呢？回陛下，高见不敢当，只是臣女的一些小看法罢了。礼部之事交给皇室中人掌管确实不错，而皇室中除陛下以外确实只有皇子威望最高，但是为什么一定是大殿下呢？陛下你又不是只有一个儿子。他不惜以下犯上，竟然是为了我。一派胡言。林星河，我算是看明白了，你就是和宋几年一起联合起来想夺我的位，好大的胆子。大殿下言重了，这位还不是你的呢，谈何得不得。你父皇，你切莫听信此女的谗言，她就是和宋几年关系好，所以才处处帮着宋启年，您可不要中了他们的圈套啊。林星河，你是因为跟启年关系好才这么说的吗？回陛下，我跟宋启年的关系其实也没那么好，前段时间我们因为退婚决裂的事情闹得满城风雨，您也是知道的。林星河，那你为何引导朕把礼部交给其他皇子？既然你们关系不好，你又为何替他？回陛下，您是皇上，您比我更了解治国治家之要义。所谓知人善任，就不应该根据个人喜恶任用人才。我今天提起二殿下，并不是跟他关系好要保他，也不是跟他关系不好要害他。我之所以推荐他，从来都没有别的理由，是因为他值得。林星河，他值得。正是，二殿下知礼数，善诗文。在白鹿书院，他的文章被陈夫子作为优秀范文贴满了整整一面墙，
敢问陛下，有谁比二殿下更适合这张礼布呢？他竟然是这样看我的，他竟然觉得我值得。大胆！星河，一介女流之辈竟在这里妄言正事，你不看看自己是个什么东西？父皇，这个女人胆大妄为，谣言惑众，我看就应该拖出去乱棍打死。父皇，林星河，你的确大胆。林星河，完了。河也够睿智，一个小小女子能在大殿之上针砭时弊，大胆进言，林将军有你如此，是他的福气啊。谢陛下夸奖。父皇，你还嫌弃人家是女流之辈？我看你才是真正的，连女流之辈都不如。一个涉世未深女子都懂道理，你却不懂，你还有脸管人要礼部？父皇息怒，儿臣知道错了。你？儿臣在。朕现在把礼部交给你，你可受得住啊？儿臣定不负父皇厚爱。齐星河，你今日大胆进言，朕要重赏你。谢陛下，您刚才就要赏我，赏过了就不用再赏了，这都是臣女该做的事情。哎，不，这等奇才，你赏点大，岂不荒废了知人善任这四个字吗？传朕旨意，封林将军之女林星河为明惠郡主，从此以后可自由进宫，张仪正式。愣着干嘛？快行礼，快行礼。哦，臣女谢皇上隆恩。林星河，今日之仇我记住，这次算你运气好，下次再撞到我手里，一定狠狠的教训。怎么回事？我怎么突然就成郡主了？自开朝以来，皇室宗族都没有女儿，所以你可谓是我朝第一位郡主。林小姐，这次你的风头可出大了。那我不是要升官发财了？林星河，从来没有人说过我值得，你是第一个。怎么，你感动了？是，我很感动。哎呀，年轻人，不要妄自菲薄。在我眼里，你挺好的，至少比那个草包大殿下强多了。谢谢。那你要真想谢我的话，不如把你的玉佩送给我。你怎么老想着我的玉佩？这是我母妃送我的，咱可胡乱赠人。好吧。不过我母妃说了，这块玉佩也可以交给她未来的儿媳妇。儿媳妇？对。那我不是拿不到了？怎么会拿不到啊？咱们不是有婚约吗？我们已经退婚了，我怎么可能成为你母亲的儿媳妇呢？退婚怎么了？难道为了玉佩回家还要把自己搭进去？哎，我也太可怜了吧。林星河，你自己嘟囔什么呢？哎，有没有听我说话呀？你说什么？林星河居然顶撞了大殿下？正是，奴婢刚才去市集上亲耳听见出来采买的宫女说，大小姐在大殿上公然说大殿下的诗做得不好。她竟然这么放肆！我就知道林星河这个没见识的乡巴佬一定会闯祸，但我没想到他居然得罪了大殿下。那大殿下可是最受宠的皇子呀，林星河这次可死定了。哎，还有什么消息？大殿下怎么处置林星河的？这个奴婢再没有听说了。罢了，也不用想那么多，反正啊，林星河这次是死定了。走，咱们现在啊就去给父亲母亲请安，让他们看看谁到底才是他们最优秀的女儿。你说什么？星河竟然得罪了大殿下？我听到的消息尚是如此，据说姐姐在大殿上公然说大殿下的诗做得不好。完了，这下全完了。可我看星河这段日子心里闷不舒，他怎么会无缘无故得罪大殿下？许是姐姐在乡下无忧无虑惯了，不懂得朝堂上的这些事吧。如何是好？
这该如何是好？将军，夫人，宫里来消息了。何事呀？听说咱们府上的小姐啊，端庄有礼，机敏聪慧，现在被封为郡主了。哪位小姐？这还不清楚。好，下去了。是。这还能是哪位小姐？端庄有礼，机敏聪慧，这不就是照着我们家二小姐说的吗？小花别乱说，我又没有做过什么事情，怎么会被封为郡主呢？对呀，我们家芷溪也没有面见过陛下，陛下怎么可能会封她为郡主呢？可星河今日在宫里得罪了大殿下，也不可能是她。哎呀，将军，大小姐今日做错了事，必定会受到惩罚，而您身居高位，陛下惩罚了您的女儿，心里一定过意不去，于是就封二小姐为郡主，这一赏一罚也不会寒了将军的心啊。真是这样吗？父亲母亲，你们放心，既然我已经被封为郡主，那么我一定不会让姐姐受过重的刑罚，我肯定会尽力向陛下求情的。将军，夫人，大小姐回来了。父亲母亲，我回来了。你这小兔崽子，胆子也太大了吧啊！我看皇上有没有罚你，皇上打你了吗？皇上为什么要打我？姐姐，你就不要装了，你在大殿上的事儿我们都知道了。你们都知道了？是啊，大小姐，您犯了那么大的错，还有谁不知道？不过你也不要担心，我们二小姐已经被封为了郡主，有她替您求情，一定会保住您的命。小花，不要乱说话。你被封为郡主了？姐姐，你是不是不高兴了？你要是不高兴的话，这郡主我不做也罢。胡闹，郡主之位何等荣光，岂是说不做就不做的？姐姐，你看我也是实在是没有办法，你就不要生我的气了。我没有生气。姐姐，你就不要装了，你快跟我说说你到底受了什么罚，我也好想想怎么替你求情。林将军，好久不见啊。公公您怎么来了？贵府小姐大喜，我特带陛下旨意前来恭贺。一定是封我为郡主的旨意下来。那就谢谢公公了。那请将军接旨吧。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林将军之女林星河，端庄有礼，机敏聪慧，特封为明慧郡主。钦此。谢主隆恩。公公，你说什么？封的是林星河？正是。公公，您一定是宣错了吧？怎么可能封的是林星河呢？他在宫里闯了那么大的祸，您一定是宣错了。放肆！这可是圣旨，洒家怎么会宣错？林将军，你怎么管教的女儿？芷溪，不许胡闹啊！还请林用公多多担待，小女也是一时着急。我们听说星河在宫里得罪了大殿下，为何能受封领赏呢？这个中缘由啊，您稍等就会知道。郡主接旨吧。臣女谢主隆恩。明慧郡主，你的福气还在后头呢。谢林吉言。得嘞，这旨也宣完了，洒家这就回宫了。我受你。公公慢走。怎么样，我就说我不会生气的，毕竟封的人是我，我生什么气呢？林星河。星河呀，他跟母亲讲讲今日发生的事儿，这陛下怎么突然封你为郡主了？星河，林星河，你给我等着！殿下，这枚玉佩您都看了一天了，还边看边傻乐，到底有什么好看？多嘴，你不懂，他说我值得。完喽完喽，没救了。哎，对了，殿下，宫里刚刚传来消息，让您午后去一趟。有说何事吗？好像是说有关于西域和亲的事情。和亲？
参见父皇。都起来吧，朕今日叫你们前来，是因为西域派来使者，又向我朝求亲。朕想与你们商量一下解决之策。区区一个西域小国，也敢向我朝求亲，何必不直接拒绝他们，也好震慑一番。你懂什么？和亲乃历朝历代的必行之举，哪朝没有经历和亲？什么都不懂就不要胡乱说话。父皇，您可有何为难之处啊？哎，朕子嗣单薄，只落得一个公主。朕实在舍不得让你的妹妹去和亲呢。那何必不直接拒绝，也好借机震慑一番。你懂个屁，能用一个女人解决，何必那么大费周章。父皇，我看谁说非要让妹妹去和亲呢？朝廷那么多忠臣，随便一户忠臣之家的小姐不都能去和亲吗？林将军家不就有两名姓林的小姐吗？不可。父皇，大臣子女怎么可以代表皇室宗亲？这于身份上实在不符合礼仪啊。有什么不合礼仪的？林星河并非皇室宗亲，不也封为郡主了吗？依我看，再寻个由头把她封为公主，不就能替妹妹去和亲了吗？那怎么能行？有什么不行的？难道你非要让父皇唯一的女儿远征他乡吗？你够了。父皇息怒。飞扬说的有理，通知林将军选一个女儿出来，择日替公主成婚。父皇，父皇英明。二弟这是要去哪儿啊？你是故意的，自上次事件之后你就记恨林星河，你是故意设计让他去和亲的。是又怎样？这就是得罪本殿下的下场。怎么，你心疼了？你别着急啊，解决了林星河，下一个就是你。殿下，我们现在怎么办？去将军府。林星河，你这个贱人，你凭什么被封为郡主？论才华论样貌，你哪一样比得上我？你一个乡下来的乡巴佬也配跟我比？昨晚有一天我要把你踩在脚下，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我比你强。小姐，小姐，不好，又怎么了？陛下说要让将军从两个女儿中选出一个去西域和亲。什么和亲？对，正好啊，林星河不是被封为郡主了吗？他这么尊贵的身份不去和亲多可惜。可是陛下让将军自己选，大小姐毕竟是将军的亲生女儿，现在又是陛下眼中的红人，将军夫人怎么可能舍得让大小姐去和亲呢？我必须先下手为强，走，随我去见母亲父亲。是。殿下，殿下，这不是还没确定是星河小姐去和亲吗？你怎么着急干什么？再说了，就算真的确定是她，你也拦不住啊。拦不住也得拦，我不能眼睁睁看着别人把她往火坑里推，须得赶紧找到她，寻个对策才行。小花，那是二皇子殿下吗？他来将军府做什么？只是来跟大将军商议要事的吧。殿下虽说不得皇上宠爱，但好歹是个皇子。若是我能趁此机会攀上二殿下，让二殿下娶了我，岂不就是能免了去和亲了？小姐，你不去找将军了吗？若是能当上二皇子妃，这将军府不待也罢。参见二殿下。二小姐，免礼吧。二殿下。二小姐有什么事吗？二殿下，上次看您和姐姐在书院有来有往，想必二殿下已经原谅姐姐退婚羞辱您的事儿了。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只是想请求陛下原谅姐姐，
姐姐自小在乡村长大，有很多规矩都不懂，所以不知廉耻为何物。希望二殿下可以原谅姐姐，也不要迁怒于我。这和你有什么关系？殿下的评价对芷溪颇为重要，毕竟芷溪之前也是和殿下有过婚约，要不是姐姐横插一脚，我们现在……二小姐，这已经是过去的事情了，这种事情若再提及，恐怕会影响二小姐的名誉。二殿下，二殿下，您这是厌弃我了吗？你这是干什么？你们干嘛呢？私会啊。你别胡说。二小姐，既然事情已经过去，那就不用再提了，请你自重。你别走，还有话跟你说。就是你有话问我，你可以好好说，可以先把手松开，我也请你自重啊。林星河，又是你。到底怎么回事？二殿下怎么会跌进咱们府的池塘里呢？二殿下来咱们府中要与爹商量正事，结果中途遇见了姐姐，他们两个人好像就着上次退婚之事吵了起来，姐姐一不小心就把二殿下推进了河里，结果自己没站住也掉了进去。星河这孩子太不懂事了，这可是二殿下，万一出了什么闪失，咱们可怎么向殿下交代呀？姐姐胡闹惯了，如若一直在府里的话，时间长了恐怕会给府里带来灾祸。你怎样？还好吗？哪里不舒服吗？星河，你这孩子也太不懂事了，这可是二殿下，你就算跟他再不和，也不能把他推到河里，谋害皇子可是重罪呀。母亲，你说什么呢？谁谋害他了？姐姐你就别狡辩了，我亲眼看见你把二殿下推进河里的。林芷溪，你胡说八道什么呢？明明是你推的我好吗？姐姐，事到如今你还把责任都推到我的头上吗？林芷溪，举头三尺有神明，你这么做就不怕遭报应吗？姐姐，够了！林星河，你别以为你被封了郡主，我就管不了你了。不管你被封成了什么，我都是你老子。你自己做错了事，不承认，还要栽赃陷害别人。白龙书院是怎么教你的？什么意思啊？他不信我呗。母亲您呢？勇于承认错误才是好孩子。看来您也不信我。我再说一次，宋麒麟他不是我推的，不信你们等他自己醒问他呀。够！林星河，你什么时候能懂事？什么时候能不给这个家惹祸？刚刚宫里传来旨意，要在咱们林府选出一位小姐去和亲。和亲？父亲，我不想去和亲。我就想去吗？我明白了，说了这么多，就是想找个机会把我赶出府去，何必如此大费周章呢？想我去我就去。星河，别怕我。我有时候真的觉得你们做父母做的挺失败的，小时候因为你们的疏忽让我颠沛流离了十几年，如今好不容易把我找回来了，又嫌我草包，嫌我没用。可是到底是谁造成了今天的局面？如今你们查都不查，就信他的话，
到底谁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你们就是这么当父母的吗？星河，将军，宫里传来消息，说是西域王子来了，想见见和亲的小姐。你们两个，罢了，我去吧。这家待着挺没意思。星河，林星河，跟我下辈子。二殿下，二殿下，您没事吧？林将军，林星河呢？殿下，小女不懂事，才把你推入水中，他也不是有意的。您就大人不计小人过，饶了他吧。怎么是他把我推入水中？不是星河把你推入水中的吧？那自然不是。二殿下，许是您记错了。自从姐姐跟您退婚之后，一直对你怀恨在心，没准儿姐姐就是一生气把你推入河中的。我脑子还没有不好使到那种地步。林二大小姐，明明是你把他推入水中，为了救他我才一同落水，怎么一觉醒来成他推了我？林芷溪，你把自己拖得一个干净。怎么会这样？他和林星河不是一直不和吗？他怎么会帮林星河说话？我们是错怪星河了。星河光明磊落，向来不屑于陷害他人。林将军、林夫人，看来你们根本不了解你们的女儿。你们不光不了解林星河，还不了解林芷溪。林星河呢？宫里传来消息说，西域王子要见和亲的小姐，星河他就去了。什么？不，殿下，参见陛下。既然是你，林将军，竟然也舍得。你就是要来我西域和亲的女子，也不怎么样吧，也就是漂亮了点儿，可是漂亮不能当饭吃啊。要饭吃还嫌馊。回王子，正是臣女。你叫什么名字？有何能耐？怎配嫁到我西域？回王子，我叫林星河，没什么能耐，也不想嫁去你西域。今日前来是无奈之举，我都不嫌弃你，你也将就将就得了。林星河，不得无礼。你倒是有趣，和我见过的那些中原女子很不一样。我们中原女子虽然大多数时间都在绣花织布，但各有各的风采。王子如果不了解，就不要用这种不屑的语气说他们。有意思，当真有意思。我就喜欢你这样桀骜不驯的。皇上，我就要他了。明慧郡主，你可想好了要去西域和亲了吗？我不行。宋齐年，你怎么来了？你觉得我会眼睁睁看着你嫁去西域吗？你干什么啊？放开我！皇上，他是谁？你不得无礼。父皇，儿臣此番前来有一事相求。有什么事？不能改日再说吗？没靠的今日有使臣在吧？父皇，儿臣今天一定要说。到底是什么事？父皇，儿臣请求将明慧郡主林星河赐给儿臣做正妃。胡闹！父皇，儿臣没有胡闹，儿臣是认真的。宋齐年，你疯了你！你不是想要玉佩吗？你若是和亲去了，还怎么要玉佩？你若想要玉佩，就必须听我安排。对啊，还有玉佩这件大事儿，我真是被气昏头了。他们信不信关我屁事儿？拿到玉佩回家才是正事儿。饕餮，够意思啊！那我就配合你了。
陛下，臣女确实和二殿下两情三愿已久，还望陛下成全。你们，王子，你这，父皇切莫被他们糊弄，此事怕是有诈。参见父皇。飞扬，你刚才是什么意思？父皇，当年林星河和宋启年的退婚之事闹得满城风雨，可见他们相互嫌弃，如今怎么可能情投意合又和好如初呢？依我看，此事定是林星河为了逃避和亲之事使用的计谋。启年，当真如此？你是真的喜欢明慧郡主，还是只是想帮他逃避和亲？父皇，我是真的喜欢林星河。这哥们儿演技也太好。二皇子殿下，既然你说你喜欢他，那我们不妨来比一比。如果你赢了，他归你；如果你输了，他不但要做我的新娘，你也再不能做回你的皇子，怎么样？喂，你这条件也太苛刻了吧，凭什么他输了要付出那么大代价？哼，爱一个人本来就是要付出代价，既然他说他喜欢你，那我倒要看看他究竟能为你做到什么地步。你好，我答应你。你疯了，万一真输了怎么办？你放心，我不会把你输给别人的。我喜欢他，自当愿意承担一切后果，即使失去一切。不错，这才是皇室男儿。宋其年，好，我佩服你是条汉子，希望你能赢，但我也不会输。我更不会。宋其年，大话不要说得太早，别到时候赔了夫人又折兵。多谢皇兄提醒，我自会全力以赴。宋启年，一定要让你输掉这场比赛。比什么？我们西域有一道奇题，几十年来无人能解，若你能答出来，就算你赢。皇子，请出题。今有一井，井径二尺半，不知其深，第三尺木于井上，从木末望水岸，入径一尺，问井深几何呀？什么？你是问井的深度？王子岂不是故意为难我们二殿下？我们殿下有没有去过西域？怎知井有多深？故意为难，岂不是还不光明磊落？既然二殿下说了，付出什么都在所不惜，我当然要拿出最难的题了。这位公公，我听说你们中原能人甚多，怎么连这题都答不出来吗？你怎么样啊，二弟？这道题你到底会不会？给了井的直径，问井的深度，这不就是初中的几何题吗？有什么难的？往中原宣称大国，如今看来也不过如此。本是我们两个人的比赛，你为什么要上升到国与国的地步？二弟此言差矣。二弟身为我朝皇子，代表的自然是我朝的形象与水平。若是二弟输了，自己被贬为庶人是小事，丢了我朝颜面是大事。这个宋飞扬还挺会上升高度的，如今被他这么一闹，宋其年这个为爱出战的行为一下子就变味了。他若是真输了，陛下一定会重罚。其年，区区西域一小地儿，你可是白鹿书院的翘楚，此题你可会啊？父皇，自然会。星河，放心，有我。二殿下，这种简单的题目你以前在白鹿书院教过我的，你可是忘了？啊，对啊，如此简单的题我不忘了。二弟和郡主当真是会演戏啊，既会吹牛又会演戏，真不怕别人笑到大牙吗？明慧郡主，既然你说是宋启年教你的，不如就由你来替他解决这道题，也好让我们看看他的教学成果。既然如此，明慧郡主，你也可以来解答这道题。如果你能答得出，就算你赢。怎么样，你敢不敢？
有什么不敢的？一言为定。这女人真是狂妄。学霸，今天我就将你和宋启年一网打尽。郡主，抓紧吧，你再墨迹也解决不了这东西。你能行吗？我林星河有什么不行的？解题之前，先容许我把王子的题目给大家解释一下。请便。王子的题目说直白一点，就是有一口井，井的直径为 2.5 尺，井上有一根木头长3尺，井边到井水之间的距离为1尺，求井的深度。什么直径弯径的，你不会就说不会，在这里说些我们大家听不懂的有什么用？我这不马上就开始解了吗？大殿下着什么急啊？这道是几何，结合三角形相似比例的原理去计算即可。几何？也就是木尺的长度 AD 为3，井边到井中某一点的距离 DF 为1，那么这个三角形两边的比例就是3:1。这明辉郡主说的什么呀？朕怎么听不懂啊？陛下，奴才也听不懂。我们假设井深的长度 DB 为 X， 井底直径的长度 BC 为 2.5， 那么这个三角形两边的比例就是 X 比 2.5， 所以要求 X 就可以列一个简单的方程式，即 2.5 比1等于3加 X 比3，那么3加 X 等于 7.5， 那么 X 就等于 4.5， 所以井深的深度为4.5。什么 X 不 X 的，这丫头叽里咕噜说什么呢？这就算出来了。陛下，这奴才也听不懂啊。王子，井深4.5，我说的可对？对，完全正确。怎么可能，林星河才没有去过西域，他怎么知道你们那儿井有多深？西域王子莫不是记错了？你再好好想一想啊。不可能，我不可能记错。这是我们耗费大半年想算井的深度都没算出来，而是我们耗费大量人力量出来的。我怎么可能记错？这还不到一盏茶的功夫，你居然就算出来了。我们中原人打小就聪明，这道题不光我会，随便从市集上拉一个人都会算，是不是啊，陛下？对对，明辉郡主果然机智聪慧啊。西域王子，你们西域不过如此。王子殿下，星河把题算出来了，你输了。我不用，不能让宋启年就这么赢了。一局定胜负，此等大事怎么能一局定胜负呢？依我看，应该3局2胜，这样才能显示你们对和亲的重视。对，3局2胜，我要求3局2胜。中央二皇子，你输，比什么？我一定不会输。大殿下，你身为我朝皇子，倒是很会为他国人谋利益啊。哎，我也是为了两国的友谊，为了和亲能顺利举行啊。既然如此，启年，你就再跟王子比两场吧。宋启年，不要再比了，你不用为了我做这么多。今日你仗义相助，我林星河记住了，大恩不言谢，以后的路就由我自己去走吧。前路艰辛，我怎舍得你一人走？无论几场，我都会比下去。我怎么感觉这货突然变帅了？父皇，为了公平起见，接下来的题就由儿臣来出吧。可了，大皇子，你说比什么？我一定不会输。既然你们两个想要的都是一个女子，那就凭你们的各自本事抢了。我一会儿会找几个跟明辉郡主身形相似的人，让郡主蒙上头，混在其中。说是你们能在一炷香时间找到明辉郡主，自然就抱得美人归。这大殿下玩的还挺花呀。可以。可以。明辉郡主，你就跟我走一趟吧。你放心，我一定会把你找出来。放心，本王子也会努力把你找出来的。那还真是谢谢你啊，下次别努力了。
这都一样，怎么找啊？这样才能分辨出你们二人到底谁跟明慧郡主有缘呢？宋琴，我就不信这样你还能把林星河找出来，你就等着被贬为庶人吧。至于林星河，他就只能流落西域。二位，请吧。这宋飞扬真会给我找事儿，这也不能说话，那不能动的。宋启年到底行不行啊？怎么样啊，二位，可找到了？这都一模一样，怎么找啊？二皇帝，你呢？着什么急啊？时间不也没到吗？哎呀，二皇帝啊，我可是担心你，毕竟你要是输了就要被贬为庶人了。不行，这么下去我们都得玩完，还是得想个办法才行。阿秋，我想我找到了，我找到他了。这怎么可能？他找到我喽！这都能找得出来，感人，这太感人了。西域王子，启年又赢了一局，你输了。我愿赌服输。启年，明慧郡主现在起就是你的王子妃了。谢父皇。太好了，宋启年。我不用去和亲了。你干什么？我这不也是为了把玉佩分开吗？哦，原来是这样。不行，能就这么轻松的放过他们？父皇且慢。飞扬，你还有什么事啊？父皇，明慧郡主再怎么说也是林将军的女儿，您当时不是说让林将军决定送哪个女儿去和亲吗？林将军把明慧郡主送到宫中，想必心中已经有了决断。您如今临时更改，让林将军决定去送哪个女儿去和亲，岂不是违背了君无戏言吗？大胆！哎，父皇，本臣也是为了您的清明着想啊。您如今朝夕令改，岂不是让林将军寒了心？显而臣之见，就应该让明慧郡主去和亲，这才是万全之策。这宋飞扬怎么没完没了呢？父皇，可是你已经答应将明慧郡主许配给儿臣了。二弟慎言，你难道为了儿女情长就让父皇陷入两难境地吗？宋飞扬，好了，明慧郡主说到底也是林将军的女儿，既然朕当初把选择权交给了林大人，如今也不好啊。陛下，林大将军何在？宣林大人觐见。回父皇，林将军一家现在就在殿外候着。宣林将军觐见。听说林将军不喜欢林星河，偏爱林芷溪，此番他定会让林星河去和亲。林星河，我看你这次怎么逃脱，这就是你得罪我的代价。参见陛下。爱卿免礼吧。此番叫你们前来是为了和亲的事，不知林将军可想好了让你们哪位女儿去和亲呢？陛下，臣想好。母亲，我害怕。没事，母亲在这儿。没关系，就算你真的去和亲了，我也一定会带兵把你救出来。那我还要提前谢谢你啊。林星河，你的亲生父母还是更喜欢我，虽然舍不得让我去和亲，你最终啊还是比不过我，你这辈子就死在西域吧。林将军，今日西域王子也在这里，你就当着他的面说出你最终的选择吧。回陛下，臣决定和亲的人选是次林芷溪。林芷溪？林芷溪？林将军，你可要想清楚了，这可是去西域，去了就再也回不来了。您平日不是最疼爱二小姐吗？您真是要二小姐去和亲？不劳大殿下费心，臣已经想得很清楚。接到旨意后，我与夫人彻夜难眠，几经思考，
我们决定由次女子熙带我朝前去和亲。母亲，父亲说的是真的吗？你们要送我去和亲吗？西域那么远，芷熙害怕。母亲，好孩子，我知道你心里苦，可是星河毕竟是我们的亲生女儿，我们以前把她给弄丢了，已经很对不住她，下半生怎么舍得让她离开家乡去吃苦呢？那你们就舍得让我去吃苦吗？我也是你们的女儿啊。林子熙，无关系，我们将你千宠万爱的养大，已经尽足了父母的情谊。如今我们的亲生女儿星河回来了，不仅不心怀愧疚友善对待，还处处陷害，让我们误会星河。如此行径，我与你母亲实在难以接受。我，好孩子，前半生你既然替星河享受了荣华富贵，后半生你就替他去和亲吧。母亲，父亲，你们当真不要芷熙了吗？怎么办？我到底该怎么办？他们怎么会选林星河那个贱人？怎么办？难道我真的要去和亲了吗？我不服，我不服！我心中早已有了人选，既然明慧郡主已名花有主，那就这个女人吧。总归她们是姐妹，应该差不多吧。我不。既然如此，那这次和亲的人选就定为……陛下，星河，你要干什么？陛下，臣女有话要讲。你有何要说？陛下当日封我为明慧郡主时，可曾说过与我义正进言？不知可还作数？星河，不要胡闹。我没有胡闹，我站在这里，就是我深思熟虑的结果。我只想问陛下。可还作数？自然算数，不知你要进何言？陛下，臣女认为这亲不一定非要和。大胆！林星河，你算什么东西？这种话也是你们说的？我为何不能说？我身为陛下亲封的郡主，有必要为国家社稷进言。此外，我又作为和亲的人选参与了和亲着选，我有何说不得？你够了，明慧郡主，想说什么？既然王子不是非一人不可，陛下舍不得公主，我父亲也舍不得林芷熙，那么这个和亲还有什么进行下去的必要呢？和亲当然有必要，我们自古都是这么亲密两个关系的。若是郎情妾意，你情我愿，自然是美事一桩，可如今男不甘女不愿，就算这个亲合成了，又有谁会开心呢？何况建立两国亲密关系又不止这一种办法，可以选择贸易盟约，又为什么要选择和亲呢？你懂个屁，能用一个女人解决的事何必要那么麻烦？浅妾一身安社稷，不知何处用将军。陛下，您是君主，是男子们的君主，亦是女子的君主。江山社稷，国家安稳，从来都不应该建立在女子的血泪之上。所以星河想求您取消这次和亲，改为贸易盟约，安定两国关系。浅妾一生安社稷，不知何处用将军。你一个小小的女子竟能竟有如此的眼界和见识，明慧郡主，你果然对得起明慧儿子，终究是朕固步自封了。王子，这和亲之事还请容朕再好好想想。皇帝陛下，此来中原我着实学会很多，中原人杰地灵，思想先进，即便没有和亲，我西域也愿意中原结好，向中原学习。王子能如此想便是更好。林星河，
林星河，你要干什么？放心，我不会跟你抢人的。林星河，此番来中原，我最大的收获就是遇到了你，你让我学会了很多，请受我一拜。这就不必了。此番离开中原，怕是日后再不能相见，望你珍重。珍重。林星河，你这个贱人！父亲母亲既然让我去和亲，也要保下你，这不可能，这不可能，我怎么可能会输给你？林星河，你现在很得意吧？你胡说什么呢？父亲母亲抛弃我，选择了你，你此番又在陛下面前大出风头，狠狠压我一头，你现在一定很得意，对吧？不是你有病啊！我刚刚那不是为了救你吗？谁要你救？我自小便在将军府里长大的大小姐，你也配救我？白人，我让你走了吗？你就敢走？你一个贱人，为什么要回来？你敢打我？你个贱人，打你怎么了？这一巴掌打你忘恩负义，苛待恩人。这一巴掌打你蹬鼻子上脸，总想在你姑奶奶头上动脑。这一巴掌没什么，单纯老娘看你不爽，而且不爽很久。你敢打我？一个贱人而已，打你怎么了？好，林星河，你给我记着，早晚有一天我要把你踩在脚下，到时候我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好大的志向啊，我拭目以待喽。真是个剧。但你既然不喜欢他，为什么要救他？你什么时候来的？从你打第一巴掌的时候我就来了，想不到郡主天资聪慧，武功还这么强。谁让他先打我的？我这个人什么都吃，就是不爱吃亏。那你还没有告诉我，你既然不喜欢他，为什么还要救他？我想救的不是他，而是以后所有和亲的女子。这一次如果不是他去，还会有别人去。这一次就算是他去了，以后也是会有女子去和亲。如此往复，将会有无数个女子舍弃自己一生的幸福，背井离乡。我只是想为他们争一争。林星河，谢谢你。我是说，我替他们谢谢你。怎么样，骄傲的二皇子殿下是不是觉得我特别伟大？是，特别伟大。那你小心点，别被我迷上了。已经被迷上了。啊？你干什么？看看玉。玉也没吸一块啊。你现在可是我的准王妃啊，我亲一下我的王妃怎么了？宋七年，你不要乱说，我们那个是权宜之计，这没有办法。怎么没有办法？想让他变真的，我随时可以。你这神经病，没什么事我先走了。哎，明天书院有名画展出，记得来啊。星河，你这个贱人，早晚有一天我会让你跪着求我放过你，到时候我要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莹儿小姐。大殿下。你刚才是在骂人吗？在外人面前一向温婉贤淑，端庄的很，怎么私下里这么刻薄恶毒？我。二小姐别怕，我不是来揭穿你的，我是来谈合作的。合作？你痛恨林星河，我也一样。我不仅恨他，我还恨宋启年。早晚有一天，我会亲手把他们送到地狱。既然我们目标相同，为什么不合作呢？沈西愿意和大殿下合作，只要能让林星河死，
我做什么都可以。做什么都行。嗯。本殿下听说你和宋启年是有过婚约的，我怎么能确定对他还是余情未了的呢？那只需这样证明可好？二小姐就是懂事。二小姐当真是热情啊。就是不知林将军和林夫人看到他们端庄有礼的女人如今在我床上有何感想？他们爱怎么想便怎么想，他们为了林星河放弃了我，那我便不再把他们当作亲生父母。现在芷溪是殿下的人，心里眼里都只有殿下。二小姐就是懂事，穿好衣服随我去书院，今天我跟宋启年安排一出好戏呢。星河，叫那么肉麻干嘛？怪吓人的。行，那叫王妃也可以。你，好了好了。上次答应你的，今天早上我一早起来去西市给你买的。算你有良心，不过你要是真的想讨好我，哈哈，要不你把那个玉佩送给我呗？可以啊，但是等到我们成亲之后，毕竟这是母妃送我的，怎么可随意送人？宋启年，你二皇子殿下和姐姐的感情可真好啊。林芷溪，你怎么在这里？昨天晚上没回家干嘛去了？那就不劳姐姐费心了。二皇帝，父皇最喜欢的那幅雪景图就放在西间了，一会儿父皇就要来赏图了，不如你随我去看看吧，以防出什么岔子。也好，你在这等我。林芷溪，你跟宋飞扬在一起了？关你什么事儿？就许你跟皇子在一起，我就不行？是跟我没什么关系，我只是好心提醒你，宋飞扬可不是什么好人。我看呀，你就是嫉妒，嫉妒我找的大皇子比你找的二皇子更受陛下器重，怕我压你一头吧？神经病。林星河，你得意不了多久，我马上就会把你踩在脚下。宋启年，你不要以为你执掌了礼部，又与明慧郡主有婚约就能压我一头。我乃嫡长子，你这个不受宠的庶出永远不能跟我比。我说你多虑了，我从未想压过你一头。最好如此。哎呀，这幅雪景图当真漂亮啊。皇兄，这是父亲最喜欢的一幅画，你还是不要摸了，这万一摸坏了我们没法交代。怕什么？我不仅要摸，我还要毁了它。什么？哎，你疯了吗？这幅画父皇求了很长时间，你就这么毁了他，你不要命了吗？我怎么会不要命呢？不要命的是你啊。你什么意思？哎呀，二皇帝，这可是父皇最喜欢的一幅图，你毁了他，你不要命了？你想陷害我？哎呀，谁看见了？我看见了。那又怎样？二皇帝，你看这里除了你还有其他人吗？你想陷害我？还不算太笨。宋启年，你上次让我在大殿当众下不来，这次只是给你点教训，让你明白明白什么叫做庶出有别，尊卑有序。你就不怕我先一步告诉父皇？告诉父皇？你算什么东西？你只是个不受宠的庶子罢了，我可是父皇最喜欢的嫡长子，你觉得父皇会喜欢谁？二位殿下，图准备的怎么样了？我的老天爷，图怎么变成了这样？谁干的？这是谁干的？这图怎么变成这样了？二弟啊，就算你再嫉妒我给父皇找来这幅雪景图，你也不能毁了他呀，一会儿父皇就要来看了，你让父子怎么跟父皇交代啊？二殿下，这图是你毁的？
陈夫子，这不是我悔，是大殿下陷害我。二殿下就算冤枉人，也找个好点的理由吧。谁不知道这幅图是大殿下费尽千辛万苦为陛下寻来的？难道大殿下会亲手毁了自己的心血不成？陈夫子，真的是宋飞扬，我亲眼看见他用这支笔毁了这幅画。够了，二殿下，你做了错事，不仅不知悔改，还想嫁祸他人。我白鹿书院就是这么教你的。夫子，我觉得此事有蹊跷，夫子不妨再查一查。还有什么可查的？姐姐，你可不能因为你跟二殿下有婚约，就这么维护二殿下吧。什么叫是非不分？刚刚我们都不在现场，发生了什么谁也不知道，说不定就是大殿下的一面之词呢。明慧郡主的意思是本殿下亲手毁了自己辛苦找来的心血了吗？那可不一定。夫子，皇兄就要到了，若他看到这幅未毁的图，定会龙颜大怒。不如您先处置了宋七年，等父皇看到这幅被毁的图，知道您已经处置了宋七年，也会消消气啊。大殿下言之有理。夫子，你怎么可以查都不查就定别人的罪呢？那上面写着明察秋毫四个字，你看不见啊？放肆！明慧君，我看你才学过人，才对你一直包容，还望郡主莫要逾矩。就是，夫子是什么人啊？就连陛下都要敬一声夫子。林星河，你算什么东西，敢这么跟夫子说话？我这就是说明事实罢了。星河，你先别说了。够了，二殿下毁坏名画，不知悔改，明慧郡主包庇罪犯，顶撞夫子，你二人一起受罚。夫子，此事不关郡主的事。夫子，我和启年毕竟是兄弟，我也不忍他受苦，不如就让他去旁边的池塘抓鱼吧，等父皇来了再做其他决定。大殿下当真是宅心仁厚，那此事便按大殿下说的去做。抓鱼？夫子，能不能换个处罚？二殿下，我已经看在大殿下的面子上对你网开一面，还望二殿下不要得寸进尺。中午之前，我要亲眼看到你捉的鱼，否则陛下面前我也护不了你。抓鱼就抓鱼，谁怕谁啊？走。大殿下，您为何罚二殿下去捉鱼啊？这处罚未免也太轻了些，还不如打他们几板子，打得皮开肉绽才痛快些。打板子只会让他受伤，不要让宋启年死。殿下此言何意？宋启年从小就对鱼过敏，上次只是沾了一点点鱼鳞，差点就死过去。这次等他抓完鱼，就会直接死在鱼塘里。到时候我再说此事和我无关，把责任都推在陈夫子身上，我不就不费吹灰之力弄死宋启年了吗？殿下果然英明，只不过这一次没把林星河给卷进去。怕什么？等他死了还有人护着他吗？到时候还怕没有机会收拾他？殿下英明。所以宋飞扬是知道你对鱼过敏，故意让你来抓鱼？肯定是了。这也太过分了吧，明明就是想杀了你，你们不是亲兄弟吗？他怎么这么恨你？皇家兄弟，哪来什么情谊啊？哎呀，没事儿，我会陪着你的，你不用抓鱼，我来抓就行。你真是傻子，明知道他是故意针对我，这个时候应该明哲保身才是上策，为什么要帮我呢？做人要讲义气嘛，和亲的事情你都帮了我，礼尚往来我也帮帮你啊。我可不只是在帮你，也是在帮我自己。什么意思？林星河，因为我是真心想要你做我的王子妃，我喜欢你。上次我在父皇面前求娶你，也是真心想要你做我的王子妃，做我的妻子。宋七年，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你不要推开我，让我抱一会儿。可我只是为了拿到你的鱼，可以回到现代呀。谢谢你一直维护我，谢谢你一直陪着我，
好好，先不说这些了，我还要去抓鱼呢。中午前抓不到鱼的话，夫子会罚我们的。今天我又抓到一条，你看肥不肥？肥。等会儿啊，别着急，我再给你来一条。我今天我又抓到一条。林星河，谢谢你，你知道吗？我喜欢你。殿下，不好了！怎么了？宋启年是不是死了？不是。那是怎么了？明辉郡主把鱼池塘里的鱼全都抓光了。啊！什么？竟然忘了林星河了？他帮宋启年抓鱼，宋启年怎么会接触到鱼呢？林星河这个乡下来的乡巴佬，也就只会做这些。那怎么办？这么好的机会都没有锤到宋启年，实在是不甘心呢。二殿下，我倒是有一个好主意。哦，说来听听。殿下忘了他们是在哪捉的鱼了吗？那可是御池塘里面的鱼啊，都是陛下亲选的，都是记录在册的。林星河用了一上午的时间把里面的鱼全部都捉光了。如果我们把这个消息上报给陛下，那么陛下岂不是还是会处罚他们？是啊，我怎么没有想到呢？二小姐当真是聪慧啊。谢陛下夸奖。陛下来了，你赶紧去迎驾吧。正好我们就和陛下说一下明慧郡主和二皇子的风光事迹吧。怎么样，我厉不厉害？所有的鱼全抓完。厉害，我们明慧郡主干什么事情不厉害啊？陛下驾到。参见陛下。参见父皇。你们两个好大的胆子，朕看你们是不想活了。陛下息怒，臣女愚昧，不知何处触怒了龙颜。这里是御池塘，这里的鱼都是朕一条一条亲自选的，你们两个竟然私自在这里抓鱼，还都给朕抓光了，真是胆大妄为，不可饶恕。回父皇，我们并非私自来抓鱼，而是陈夫子和皇兄要求我们来的呀。二弟，我是让你来抓鱼，可我没让你在这御池塘抓鱼啊，那可都是父皇精心挑选的鱼，你如今把父皇的鱼全给抓完了，岂不是让父皇的心血全白费了吗？你有没有把父皇看在眼里啊？够了。启禀陛下，我和二殿下之所以来御池塘抓鱼是有原因的。是何原因？回陛下，我和二殿下之所以来这御池塘抓鱼，是听说这里面的鱼都是您亲自选的，沐浴皇恩，因此多福报。二殿下听闻陛下最近身体欠佳，所以借此机会特地来这里抓鱼，想把这些福报鱼送给陛下。希望陛下身体康健。启年，我确有此事。回父皇，确有此事。也难为你一片孝心了，这一次朕就放你，若下次再犯，朕定严惩不贷。谢陛下。谢父皇。你星河这贱人真是奸诈，快想其他办法，一定不能让他们有翻身的机会。陛下，臣女有一事相报。哦。陛下可知夫子为何罚二殿下来池塘捉鱼？为何？因为二殿下毁了您最心爱的雪景图。什么？朕的雪景图被毁了？快快带朕去看看。陛下请随我来。明慧郡主，你口才挺好啊。谢大殿下。既然你这么厉害，我倒要看看你这次怎么帮宋启年。宋启年，你完了。星河。嗯。你赶紧走吧，此事不关你的事，父皇定不会难为你，皇兄
铁了心要害我，恐怕这一次我难逃其咎了。你快走。你傻啊，你弱倒了，那宋飞扬和林芷溪能放过我？前路就算荆棘密布，我也陪你一起闯过去。父皇，你看这，就是你，朕耗费了不少心血才找到的雪景图，居然就这样被毁了。父皇，你以后还是少疼爱些儿臣吧。二弟见您待我亲厚，这才心中有所不满。他看到我给你找来这幅图，心中更加气愤，这才毁了这幅图的。您可千万不要太过责怪于二弟。宋启的人呢？父皇，儿臣在。逆子，皇上，事情还没有查明清楚，您怎么能动手打二殿下呢？够了，林星河，不要以为朕看中就是一再容忍。朕是天子，天子想打谁，还需要提前通知吗？您，星河，不要再说了。姐姐，你不要因为和二殿下有婚约，就一味的偏袒二殿下呀。这幅画可是皇上最喜欢的画，二殿下把它弄成这副样子，岂是把皇上放在眼里？你少给我阴阳怪气了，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算盘。姐姐这话说的，妹妹我能打什么主意？你没有，难道大殿下也没有吗？明慧郡主，你不能因为偏袒宋启年就把事情归到我身上吧。这是和我有什么关系？你自己心里清楚。够了，宋启年，朕看在你是朕的儿子的份上，给你一次机会，好好承认你的错误，然后给你皇兄道歉，否则就不要怪朕不顾父子之情了。父皇，不是儿臣画的，儿臣没有。好，既然你如此执迷不悟，就休要怪朕无情了。来人，把二殿下拖下去，关进大牢。贬为庶人，择日处置。父皇英明。等一下，你还有什么话要说？陛下，您可还记得白鹿书院正殿牌匾上写着的四个字吗？明察秋毫。对，就是明察秋毫。为君者明察秋毫，政治才能清明；为臣者明察秋毫，百姓才能安乐。您如今如此果断，就定下了二殿下的罪，是不是违背了明察秋毫四个字？大胆！林星河，你是在指责陛下吗？你好大的胆子，我看你……让他说。不好。话被毁时，正厅里只有大殿下和二殿下两个人在，您凭什么听都不听，就只信大殿下一个人的话？陛下，二殿下也是您的孩子，他是什么样的脾气您不知道吗？他是善妒作恶的人吗？您如今如此果断给他定罪，对二殿下而言是不是有点不公平？林星河，你少妖言惑众。父皇，林星河就是在维护宋启，您可千万不要被他们蒙蔽了呀。启年，你有什么想说的？父皇，这话不是儿臣毁的，是皇兄画的。宋启年，你胡说八道，这幅画是我千辛万苦找到了，你的意思是我亲手毁了他不成？那上次礼部交由二殿下保管后，你就对他心怀恨意，若是借此机会除去二殿下，对你而言是有百利而无一害。父皇，你可千万不要听他们胡说啊！儿臣怎么可能做这种事，他们明显就是在诬陷我。是啊，姐姐，你可不要为了维护二殿下而走错了路。你既然说这图是大殿下毁的，那你可有什么证据？对呀，你有证据吗？污蔑皇子可是大罪，看你脑袋不想要了。证据这东西想查自然会有。星河，你放心，我有办法。陛下，还请您允许让我看一下这幅画。稳了。父皇，你拦我做什么？要是让他查出什么怎么办？殿下何必如此高看林星河，他一个乡下来的乡巴佬，能识文断字，颇通诗书，已然不易，难道他还会断案不成？也是，他若是能断案，怕是母猪都能上天了。这次现场只有我和宋启年两个人，他怎么可能查到什么？
林星河，你可查到些什么？回陛下，这幅图上面的痕迹是朱砂红色，可见毁图之人是用红色的朱砂笔画上去的。这还用你说吗？你要是看不出什么，就不要装神弄鬼了，早点让宋启年认罪吧。大殿下此言差矣，这破案的关键就在这支笔上。此言何意？朱砂一色最是难调，且有一点与其他颜色不同，就是一旦染上之后，短时间内没有办法褪去。而这支笔，皇上您看，这支笔上面已经沾染了些许颜料，证明毁画的人手上一定也有些许颜色。现在时间尚短，颜色应该还没有褪去，只要查一下谁的手上有红色的朱砂颜料，那么毁画之人就是谁。这个女人怎么会想到这么一层？不好，什么朱砂色染上不掉的，看他就是在胡说八道，咱们不能跟他浪费时间了，我看现在就应该把宋启年抓起来。皇兄，你这么着急做什么？怕这一会儿验一验的功夫吗？难道说真是你做的？你黎星娥说的倒是通。父皇，怎么会这样？林星河那个乡巴佬怎么会懂这些？去检验两位皇子的手。是。二殿下冒犯了。这个废物，你不是说林星河查不出什么吗？现在怎么办？我也不知道他真的懂啊。哎，皇上，二殿下手上并无任何颜料。继续。大殿下冒犯。父皇查。陛下，大殿下手指内侧果然沾了些许朱砂色。大胆。父皇息怒。哼，好好啊。没想到朕一心疼爱的嫡长子竟然在朕的面前撒谎陷害他的兄弟。宋飞扬，只因启年挡了你去礼部的路，已经这样的陷害，朕倒想问一句，若是有一天挡了你路的人是朕，你是不是要来陷害朕呢？不好，朕知错了，朕知错了，朕只是一时糊涂。哼，一时糊涂，我一时糊涂差点要了你弟弟的命。不好，朕知错了，是那个贱人，这个贱人勾引我，不知廉耻的爬我床上，他说他痛恨林星河和宋启年，让我想办法除掉他们，我是被他给蒙蔽了呀。大殿下，这些主意都是你自己出的，你不能为了脱罪，你把所有的错都推到我身上呀。脱罪？朕看今你谁能脱罪？张某某，还朕旨意，大殿下心狠手辣，陷害亲弟，剥夺封号废为庶人，从今日起流放岭南，此后非诏不得入京。不好，你不能如此绝情啊！不好，林将军次女林芷溪心狠手辣，不顾廉耻，勾引皇子为一，计哄佳姐为二，怂恿皇子陷害皇嗣为三，数罪必罚，废为庶人，没入奴籍，逐入京城，以后为奴为婢，永世不得再入良籍。来人，还没把这两个不配称之为人的东西给朕拖走。不好，你不能如此绝情！不好，我可是嫡长子啊！不好，不可能，怎么会落到这种地步？姐姐，求求你救救我！姐姐，哼，林芷溪，饶了你，让你再去害人吗？今日的一切都是你自己做出来的，我救不了你，好自为之吧。林星河，都是因为你，要不是你回来，我怎么会落到如此地步？你就应该烂死在那个交战村里，永远都别回来。事到如今了，你还不知道悔改吗？我根本就没有错，悔改什么？林星河，既然我没有好下场，你也不得善终，我痛归于尽吧。星河小心。可怜人啊，护驾，快护驾呀、啊！
宋青年，你醒醒，你醒醒，看看我，你睁开眼睛看看我。青年，真的青年啊。傻子，我不是还没有死吗？你哭什么？都什么时候了还说这些？我现在就去找太医。别走，别离开我，不要离开我。你不是想要玉佩吗？我现在交给你，你回到你该回的地方。我哪儿也不去，我就在你这儿待着，我哪儿也不去。我真的喜欢你。青年，太医，快去传太医啊！小姐，您就别想了，就让那件事情过去吧，你不懂。是啊，爱妃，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你啊就不要再生气了。过去个屁，那把刀连刃都没有开，你连皮都没有划破还在那儿演，害我伤心就算了，还骗我嫁给你。这下好了，我连自己都搭进去了，后悔也没用了。我的王子妃啊，现在你可跑不了。那你保证一辈子都对我好？好，一辈子。谢谢观看。